Hello，选到第一组的朋友们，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呢，要一起来看一下什么样子的奇迹即将降临到你们的生命中呢？我们今天这个占卜的期限是3到6个月，就是从你今天听到这个影片开始，3到6个月内会发生的奇迹哦。好，首先呢，我们来帮大家看一下，我们刚刚已经抽出好的验证牌哦。来看一下第一组的能量有没有对应到你们的讯息呢？那我们第一组啊，你们的验证牌是这个 Dark Matter， 它是宇宙中的一个暗物质。这个暗物质它不会发射任何的光，也不会发出电磁波，所以目前只能通过这个引力的作用来得知宇宙中有大量的暗物质的存在哦。所以我们今天抽到这个牌啊，我觉得第一组的朋友哦，这张牌有2个讯息。第一个就是有些朋友你们的心中可能过去或者是说现在有的时候会有一些比较不好的念头嘛，就是比较阴暗的，或者说甚至是毁灭性的念头，曾经有过这样子的念头，这是第一个讯息。第二个是我觉得有些朋友应该是大部分的朋友啦，你们对应到的能量比较像是你们觉得说过去在你生命中有一件事情哦，它是让你觉得很不公平的，很委屈的。比如说呢，在工作上，你觉得你明明也很努力去做了，甚至比别人提前准备好，那为什么最后得到好结果的人不是你呢？可能半路杀出程咬金，或是说在某一个选择上你被人家误导了，以至于最后明明你提前做了努力，做了准备，却没有得到你希望的一个结果。那有些朋友，我觉得你的这个不公平啊，是在人际上的。比如说呢，你身边啊有人请你帮忙的时候，你都会帮忙，你会付出你的时间、精力，或者是说，当他心情不好的时候，你会花时间去开导朋友。可是当你今天呢，需要困难的时候，需要帮助的时候，你却没有办法得到实质的安慰，或者是说，你觉得大家都是在敷衍你，你会觉得有一种很不公平的感觉，你没有被好好的对待。那我们这边的不公平的感觉，并不是说你们要求的更多，而是照常理的判断来讲，应该要有同等的回馈，可是你们却没有得到这样子的回馈，因此我觉得你们心中有一个受伤的感觉。那有一些朋友，我觉得你们是在感情上有一个不公平，有一个委屈感。比如说呢，你们曾经许下承诺要一起走下去，而你自己信守那个承诺，你去做了很多的努力，或者是说你按照你的约定去好好的对待这段感情，但是这个人他却突然的冷淡下来，或者是说因为有其他能量的介入，这个人好像突然的就是被其他人所吸引，而对你冷淡下来。有一些朋友，你们是在感情中总是委曲求全去配合对方，然后你觉得对方为什么可以很自由自在，或者是说不理不睬。我觉得你们心中啊，其实会有一个不公平的感觉，但是你们试图把它隐藏起来，因为这个暗物质它其实是平常是没有办法去被看见的，所以我觉得你们好像有一块情绪是压在心中，没有被处理到，没有被承接到，没有被好好的安抚过。你们可能就是表面上是笑着的，觉得已经过去了，但是偶尔想起来仍然是隐隐作痛的感觉。这一组的朋友，我觉得有一个能量是，你看哦，这个女生她这边有非常多的蝴蝶从她的这个身体中飞出来，其中有一只蝴蝶停留在她的嘴巴上，好像让她没有办法去说话。你们有的时候好像会假装没事，或者是说面无表情，或是说不知道要怎么样去说你心中的这个不公平，这个委屈，你就这样子把它压在心中，觉得没有事了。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它感觉上没有真的过去，它不时的会影响你们，
然后你们不知道要怎么样子好好的去表达出来。这个是第一张牌暗物质的这个能量哦，这是第一组的验证牌。好，那如果你们觉得有对应到你们的话，我们就继续听下去。有关于宇宙要给你们的奇迹是什么呢？好，第一组的朋友再来看一下，我们抽到的这张牌是原谅了 forgive。这张牌非常的美耶，大家看到吗？在宇宙中啊，伸出了这种金色的丝线，从天空中伸出了金色的丝线，然后它把它一方土地拉起来，吊起来了。这边有一个小房子哦，这个是宇宙要给你们的礼物，它叫原谅。这个原谅是什么呢？我觉得你们如果过去啊，对一个人很好，但是他并没有感恩，你觉得你自己被伤害了，或者是你跟一个人，你们因为误会，因为一个很大的吵架，有个很大的争执而分开，你心中有一个伤痛等等的这类的事情呢，今天宇宙啊抽到原谅，他其实想要让你们去明白一些事情哦，就是你们现在的这个失意啊，或者是说现在这个跌倒啊，它并不是最后的结局哦，并不是这个故事最后的终点哦。宇宙告诉你啊，我们要迎向更光明的未来。你看这边有非常多的星星跟月亮，你们可以去许愿。那在许愿之前呢，必须要做到这个原谅。这个原谅并不是要强迫你去原谅别人，原谅一个伤害你的人，而是宇宙想要让你去原谅你自己，原谅自己不小心跌到了这样子的伤痛，不小心过去选错了人，或者是说信错了人等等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那有一些朋友，我觉得宇宙告诉你的是，你必须要跟你自己和解，你必须要去释放心中一些对于宇宙的不信任还有害怕，因为这个恐惧会阻碍你进入新的恋情，或者说新的人际关系的互动中，那这个会阻挡你接收到宇宙给你的奇迹。那有一部分的朋友，我觉得宇宙在这边讲的原谅是你可能真的必须要去原谅一个过去你觉得给你造成伤痛的人。可是这种情况跟第一种比较不一样的是，这个人当初给你造成伤痛，并不是因为不爱你，而是比较像是你们两个之间有一些误会，明明两个人都是爱着对方，只是表达的方式不一样，甚至在那个当中有很多的愤怒。有的时候这个愤怒在感情中，在爱情中，不是不爱了，而是还想要为这段感情去做一些什么，才有这么大的情绪。可是你们可能误解了对方的愤怒，或者是说对方误解了你的这个愤怒。所以我觉得第二种情况的朋友，宇宙要你们原谅自己，也要好好的原谅这个你们曾经彼此爱过，只是因为表达方式不同等等的而造成误会。那宇宙希望你可以跟他好好的和解，不管是你们未来要复合，或者是说未来各自已经有新的伴侣了，我觉得心中的这个恨啊，这个难过啊，这个悲伤啊，都要去放下。有些东西在过去已经发生在过去，不能改变了。可是从原谅的那一刻开始，你们可以去开创你们更好的一个未来。你们不能够改写过去，可是当你们现在的意识改变了之后呢，你们的未来会有无限的奇迹跟可能的。这个是第一张牌，原谅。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张牌。第二张牌是这个重新框架，大家有没有看到它这边其实有一个顺流的感觉，有很多的这个红色的锦鲤，锦鲤代表的是幸运哦，它这样子一圈一圈的流啊流啊，最后呢终点是什么？是一个小房子，然后月亮。大家有没有看到第一张牌的这个
上弦月啊，到这边呢，已经变成了一个满月哦，已经变成了一个满月的图案哦。所以呢，我觉得它有一种你可以去完成你的愿望，你的愿望可以去被实现，可以被显化的感觉。然后这一张牌啊，要告诉大家，要顺着你自己的情绪顺流，不要去阻挡你好像很愤怒，又要把它压下来，很悲伤又不敢哭。宇宙要告诉你们，第一个就是要释放你的情绪哦，把过去的这些经历啊，都当成你成长的一个养分、营养。过去这些经历啊，你们要去接受它，而不是抵抗它，并且啊，重新的去看待过去发生在你身上的事情哦，重新框架在这边呢，就是宇宙给你们的一个奇迹哦。比如说你过去给自己身上贴了一个标签，觉得啊，我总是遇不到对的人，我总是没有办法好好的选择到一个真诚的朋友，或者是说我在工作上的运气总是不顺，没有办法被赏识等等的，我没有办法好好的好像找到一个适合我的地方。宇宙要你们重新看待这个事件的本身哦，去拿掉一些过去的标签。宇宙要你们不要只看问题的表面，不要用过去的框架来框住自己哦，因为你们可能有一些过去对于自己的信念，旧有的信念是会妨碍你去接收到宇宙给你的奇迹的。对于这个世界的不信任，对于人的不信任，宇宙告诉你们，宇宙请你们，或者说宇宙会帮助你们一起重新的看待这个世界，重新的框架这个世界。你们会学习到如何看待发生在你身上的事情，从中找出正向的意义。而且我觉得你们可以重新的拟定一个更适合你现在的策略去应对。比如说在工作上，你可能会觉得有一些人总是很狗腿，然后透过这个拍马屁好像没有什么样子的实力，也可以得到老板的赏识。那我觉得重新框架在这边呢，宇宙可能会让你明白一些事情，比如说这个世界上就是有形形色色的人，而某一方面而言，他的这个拍马屁，这个狗腿，也许也是他的软实力的一种。就是呢，在这个世界上呢，有的时候这个世界的规则，这个真相啊，可能跟你心中所想的那个模式并不是一样的。宇宙要让你去看清楚事实的真相，他可能为了要去狗腿这个老板，他也是放下了他的自尊哦，他可能也是要想很多花言巧语哦。所以呢，宇宙要让你去明白，他并不是想要对你不公平，他把你放在这个位置上，并不是要对你不好，而是呢，他觉得你不适合去做那个可能狗腿的位置，或者是说拍马屁的位置，而你们现在这个位置，也许是更适合你的能力，以及你可以做得更舒服的。或者是说呢，在感情中哦，你觉得有一些朋友，你觉得你付出了很多哦，可是为什么对方总是没有办法看见，没有办法给你一个很好的回应呢？我觉得宇宙要你重新的看待这件事情，这个框架就是并不是你们不好，而是对方当时也许会有他内在的情绪以及一些问题哦，他可能就是有一些状况，他太忙了，他没有办法好好的去兼顾这么美好的一份爱，或者是说对方当时对自己就是比较没有自信，他不知道怎么样好好的去跟人相处，怎么样好好的去爱一个人跟学习被爱。有的时候当你们
以一个比较高的角度或者说视角来看待这件事情的时候，我觉得宇宙要让你们有一个顿悟感，就是豁然开朗。以前呢，你很纠结的那件事情，或者是说以前呢，你总是为了一个人吃不下睡不着，我们在重新框架之后，我觉得宇宙给你们有一个豁然开朗的感觉，你不大会因为这件事情再去很难过，再去伤心。就是有的时候你在回想过去啊，你甚至可以一个云淡风轻，或者是说开玩笑自嘲的方式，笑谈过往的方式来去看待过去曾经你觉得是很伤痛不愿意提起的那些事件宇宙会给你们一个重新框架，重新看待这个事情这个事实的一个机会好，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下一张牌这张牌呢是这个很可爱的一个猫头鹰然后它这张牌是真相大白，然后这张牌主要是跟感情爱情有关的一张牌，这张牌很甜蜜。这只猫头鹰啊，它站在一个面具上，然后它打开了心中的这个窗，好多的爱心被打开了。我觉得抽到这一组牌的朋友，宇宙要给你们一个讯息，一个奇迹，就是他要去揭晓一些事情这个事情是过去曾经被埋在面具底下的，就是有一些假象要被打破，要被移除，然后真心要被显现。我觉得这张牌有些朋友你可能在现在或者说在过去的感情关系中，你觉得你的伴侣不在乎你，你讲的话他都没有听进去，他不爱你，或者是说你觉得在这段感情中都是你在尽力的维持等等的。我觉得这一张牌有一个让你去揭晓的感觉，这个礼物啊就是要让你去打开一扇窗，知道这个真相。其实我看到的是有一个人他其实很爱你们，只是过去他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戴了一个面具。这个人也有可能是你们身边的一个朋友他明明就是喜欢你，然后关心你，想要跟你在一起，但是他可能就是戴了一个面具，不知道要怎么样好好的跟你互动，或者是他把爱你的心隐藏在里面然后我觉得接下来的3到6个月，这个真相会被说出来，可能是有一个朋友要跟你告白，然后你会觉得怎么不知道他对我有意思这样子，他可能真的是把这个爱埋藏得很深，或者是说呢，有些朋友你们现在身边是有伴侣，是有老公老婆男朋友女朋友，也许你们会觉得在这段感情中怎么有一点这种失恋感或内失恋，或者是说你觉得好像对于对方对我的关心减低了，然后宇宙要告诉你其实对方还是很爱你的，只是过去可能2个人都忙于工作忙于生活然后有很多话没有好好的互相倾诉，宇宙可能会透过一个事件让你去明白，哇，原来他这么的爱我，原来他可以为我牺牲到这样子的程度，然后这个爱是会让你觉得很热泪盈眶的，很感动的，那它是会让你有一个很深的体悟的，因为这个被说出来的爱并不是那种浅浅的甜言蜜语的，而是一个你看见这个人他愿意去珍惜你，愿意去宠爱你，然后他真的愿意去奉献他自己，然后把你自己的需要看得很重要。我觉得宇宙会让你去明白这件事情。那有些朋友这张牌我觉得它代表的是一个复合的能量它有点像是前面这张原谅的一个延伸这个奇迹是有关于复合的奇迹。刚刚说过有一些朋友你跟一个人可能有一些争执，有一些误会，感情突然的断联，突然分开了。那我看到的是在这样子的感情中2个人都有一些话没有
好好的被说清楚、讲明白，然后有一些答案啊，它是需要去被寻找，然后需要去被解决的，不然两个人心中都还有一个疙瘩。那我觉得宇宙会在适当的时候让这个答案浮出水面，会让两个人的真心再一次的相遇碰撞，然后我觉得你们一定会得到一些你希望知道的讯息，关于那个人的讯息哦。然后你会发现，从这个讯息，宇宙给你的讯息当中，宇宙让你看到的不是他戴上的这个面具哦，而是原来啊，他当时说的那些话，做的那些事情哦。不是不爱你，而是因为他很爱你，但是他不知道要什么样子的方式去表达比较好，或者是说他故意说一些反话来表示他不在乎你啊，其实他是很希望能够去挽回你的。有的时候有的人在感情中就是这样，明明就是很爱对方，却喜欢说反话，然后希望挑起对方更多的情绪等等的，或者是说对方其实是因为爱面子，不想要去求和，但是当你真的跟他断联了，或者是说两个人真的没有联络的时候，他又会很后悔。所以宇宙要让你们看见的是一个真相哦，对方的真心究竟是什么呢？隐藏在他言语，隐藏在他行为的背后，很可能是一个他充满爱的这个真心在里面哦。所以这一张牌的奇迹就是透过猫头鹰的这个真相哦，我觉得很多朋友会有一种幡然醒悟的感觉。原来过去的这段感情哦，可能是真的你误会他了，或者是说呢，让对方有一个机会去看到，原来呢真相是，其实你们对他很好，只是他过去不懂得珍惜，不懂得明白，让他有一个机会去幡然醒悟，去看见原来他想要追寻的那段感情，那个人曾经出现在他生命中，只是他没有好好的珍惜，然后现在他愿意拉下这个面具，他愿意放下他的尊严，他想要去挽回你，他想要去跟你说他爱你。所以有些朋友我看见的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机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奇迹会降临到你们的生命中。那如果你们没有救人的话呢，我看到的是有些朋友，单身的朋友哦，我觉得有一个人默默的在喜欢你们，在暗恋你，也许是跟你暧昧中的对象，他会想要去把这一切的假象戳破，这一切模糊的情况戳破，他想要去跟你进入到更深层次的一个关系中。好，接下来呢，再看一下下一张牌。下一张牌是这个粉红色，好可爱的一张牌哦，27号牌。然后这张牌是一个芭蕾舞，穿着粉红色裙子的这个芭蕾舞的天使哦，然后他正在跟一只小猫咪交换礼物，一个人拿着星星，一个人拿着爱心，他们正在交换礼物。这个是什么呢？我觉得这张牌很有意思哦，因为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啊是宇宙要给你的奇迹哦，可是今天宇宙跟你说，他不单单只是要给你一个奇迹，他希望跟你交换礼物。宇宙要跟你们交换什么呢？宇宙又要给你们什么呢？好，其实啊，这张牌是这样子的，宇宙希望你可以付出你的爱，付出你的信任给宇宙，你相信宇宙，你把自己交托给宇宙，这个是你给宇宙的一个礼物，你的信任，你的爱。然后接下来他会给你一个奇迹，它会给你丰盛的礼物，你的问题会被完满的解决，你会得到答案。而且我觉得这个礼物啊，因为它是粉红色的，它也是带有很多的暗恋的这个浪漫的氛围，浪漫的气息在。所以第一组的朋友，宇宙要给你的礼物，宇宙要给你的奇迹里面一定是包含恋爱的，你的爱情会开花结果。我觉得你们会有一个很浪漫，令你很开心很心动的这样子的一个感情哦，你会
非常的投入在里面，你会非常的走心啊，你会有一段感情，让你的世界好像都充满了粉红色的泡泡，让你刚硬的心都柔软起来了。然后这边还出现了这只小猫咪嘛，小猫咪也是一个哇，走路起来非常轻柔的，给人感觉也是这个软绵绵的小动物。所以我觉得你们的心啊，一定会收到这个礼物之后，一定会变得很柔软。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会让你在情绪上变得柔情似水，然后变得很开心，就是心情上是很开心的，很雀跃的这样子的粉红色的礼物，我觉得是跟爱情有关的一个讯息，爱情上的一个好消息。好，那我们继续看一下，我们抽到的这一张牌哦，是5号牌哦，这个是这个双生火焰的灵魂哦，一黑一白哦，所以这张牌一出来啊，就非常的明显哦。一样是有关于感情讯息的一个延伸哦，这个可能是一个过去的人，或是一个你们即将要遇见的人。这个讯息是你会遇到你的双生火焰，你会跟你的双生火焰再一次的结合。然后这个双生火焰很特别的是哦，我觉得它很像是你们另外一半的灵魂诶，很像是这种一黑一白、一阴一阳的这个融合。这个人呢，他能够让你看见你在感情中的一个阴暗面，你在感情中的盲点，就是你跟他相处的时候，你会看到自己内心中的一些不好的念头，一些不足的念头。比如说在感情中，你曾经想要报复，曾经想要同归于尽，或者是说你不对我好，我也不要对你好，这种诚实的面对自己的各种情绪、愤怒跟比较阴暗的想法。同时呢，这个人也让你激出了生命中、人生中、感情中最光辉、最明亮的那个部分。你好想要好好的跟他在一起，好好的奉献，好好的去爱他等等的，就是这样子的激烈的碰撞都融合在一起，非常真实的一个情感。那我觉得这个人啊，他也一直在找你哦，因为你就是他失落的那个拼图哦，你能够让他真实的看见自己，真实的面对自己的情绪，因为不管是正向负向的情绪，那都是情绪的一部分，那个都是健康的。他在你面前哦，他可以生气，他可以愤怒，他可以傲娇，他可以不开心，他不用一直装出一个这种礼貌好宝宝，或者说不用装出一个很绅士或者说很淑女的模样。也许你会看见这个人，然后他比较情绪不好的那一面，或者是说你看见他最真实、最黑暗的那一面，可是那个全部都是他，因为他同时也会展露他最阳光、最幽默、最温暖，然后最令你走心的那一面哦。哇，我觉得这个人他是一个会让你很走心的人，他会有点像是直击你们的心脏哦，直击你们的一个小心脏，然后把你的情绪全部都撩起来了。如果你们喜欢的是一个哇就是颜值很高的人，我觉得这个人会是一个颜值很高的人。如果你们特别喜欢那种很有幽默感的人，我觉得这个人就是说话总是能够让你笑，或者是他总是能够带你去很多有趣的地方哦。如果你们喜欢那种很聪明、头脑很好、很爱学习、很上进的人，我觉得这个人正好就是符合你的那个标准。所以我觉得单身的朋友，你们可以期待一下哦，他是你灵魂中的另外一半，你看到他的时候，你心里会不由自主的颤动，同时啊，这人会撩拨起你很多内心真实的情绪。同样的，对方对你的情绪也是非常非常的满的，他给你的爱也是很深的，你们就是
茫茫人海中很努力的找寻彼此，有点像是在宇宙中那个失散的另外一半，你们很努力的找到彼此，找到彼此之后，就像这两个人一样抱在一起，再也不会分开，你们两个人会结合融合的非常好。我觉得这个爱是很深的，而且这个爱是很包容的，它能够让你看到人性的好跟不好，在看到人性的好跟不好之后啊，你们还愿意相爱，还愿意走下去，所以这是一个很真实的感情。它并不是只有约会啊，然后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啊，出去看电影吃饭啊，它是真实的吵过闹过，然后看见彼此最不堪最艰难的那一面之后，还是要走下去，这么一个真实的情感哦，还是一个我觉得很难被分开哦，真的是很难被分开，吸引力很强的一个情感。宇宙要给你们的礼物就是宇宙会帮助你们寻找到彼此。有的时候在茫茫人海中要遇见真的很困难，可是放心，宇宙会帮你们牵线。这边有一个地球，有没有？我们这边也有出现了这种圆形啊，这个球体的形状，还有第一张牌也是。所以宇宙绝对会帮助你们，协助你们找到彼此，请大家绝对不用担心。好，我们再看下一张牌。我们的下一张牌是这个风哦，这个风带来了很大的一个改变哦。哇，这一张牌在说什么呢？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啊，你们如果有一些很郁闷的情绪哦，即将被一扫而空，一切将要雨后天晴。然后这个风的力量很大哦，它会让你们把生命中很多你不喜欢的人事物，或者是说一些阻碍都帮你们移除哦。这个女生手轻轻的一挥哦，整个土地、整个房屋、整个树木都可以被移动哦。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说啊，看似一个很大的阻碍，或者是说一个很讨厌的人要怎么样子的离开我的生命中，其实宇宙会有它的方法，你们只要安心的等待这个奇迹降临就好了。然后风出现在这边呢，我会觉得第一组的朋友，你们有一些朋友现在这个时刻是不是情绪比较容易起起伏伏，就是有的时候比较容易冲动，想什么就去做什么，有的时候就是没有耐性，好像有的时候风往右边吹，往左边吹，你们有这种来来回回、起起伏伏，想要动来动去的感觉哦。好，大家不用担心说这样子起起伏伏，好像东西学了3分钟热度，又想要去学别的，又被其他东西吸引，这个没有不好哦。你们可能最近就是能量上的一个转变，你特别想要去剪头发，特别想要去来一场很随性的旅行，或者是说想要离开让你总是很不舒服，想要呕吐的那种工作，或者说离开一个让你每天都心惊胆跳的这种人际圈等等的，或者有些朋友你们特别想要去挑战一下自己，尝试一下自己的极限，想要走出去，你们想要有一些突破，有一些改变等等，不管是在外形上、心境上，我觉得宇宙告诉你们就去做吧，因为这个是宇宙的能量波来临到你们的生命中哦。关于转变，关于流动，关于清理，这个是宇宙给你们的讯息，宇宙给你们的号召。这个时候是你们能量转变、除旧布新的一个很好的时机哦。由内而外的转变，一层一层的剥去那些旧有的你不需要的能量，我们迎接新的更适合此刻你的这个能量哦。你们会感受到宇宙跟你们相同频率的灵魂向你靠近，而且你的背后会有一个力量去支持你，推动你去做你想做的事情，去迈向一个你过去可能只敢用梦想，心中的那个你只敢用梦想去形容的那种生活，一切都取决于你愿不愿意去跨出这一步。我看到的是这个改变非常的巨大，你们绝对有能力去掌握这一切，而且是很轻松的去掌握这一切。
你们可以透过这个巨大的能量的改变，去达成心中理想的那样子的生活。比如说，你的梦想是有自己的一栋房子，或者是说你想要住在一个什么样子的地方，你想要去新的国家生活等等的。做出了选择，做出了改变之后啊，宇宙的风能量助你一臂之力，让你清除阻碍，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哦。这个就是宇宙回应你们的一个讯息，一个动能，它要为你们开疆辟土，迎来一个崭新的时刻。有些朋友，如果你过去在关系中总是被忽略，总是被误解，总是埋头苦干，一直很努力却没有被看见的话呢，我觉得接下来能量会有一个翻转哦。你们不需要委曲求全，你们不需要低声下气，你们可以很轻松的吸引到爱护你、珍惜你的灵魂来到你们的生命中。在工作上的翻新跟转变，就是你们并不会再被不合理的要求，或者是说很严苛的标准去评判，而是我觉得你们会遇到一个赏识你的人，你们会遇到一个人，他是真正能够看见你，你的才华，有点像是你们的伯乐吧，千里马遇到伯乐。我觉得你们会在那个领域中哦，因为遇到贵人，然后你能够被放到一个很好、很适合你的位置上，让你们大展长才。你们如果过去啊是有一些不好的那些标签，通通都会被撕掉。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可能会成为老板眼中的红人，或者是说，如果你是自己啊，在经营自媒体，或者是说自己在创业的话，你的客户、你的合作伙伴呢，会好像过去啊，阻碍你们沟通的那些障碍啊，或者说那种沟通不良的部分通通被移除掉了。我觉得在这样子的合作过程中，对方会非常需要你，非常借重你的这个能力哦，然后对方也愿意为了得到你的这些能力，或得到你的帮助，得到你的商品，去付出一个很合理或者说很优渥的一个报酬。我看见的就是人际关系啊，工作上的大改变，你可以通往你理想的地方，你可以去到你想要去的地方，一切就是要放开心接受，迎来生命中的一些改变。因为有些朋友在这一组，你们可能是不想要动，或者是说害怕改变之后会不会迎来一个不想要的结果，然后自己没有能力去应付，所以就宁愿待在原本这个虽然不满意但是还可以接受的地方。宇宙告诉你们，不要去屈就，也不要去好像勉强自己，只因为害怕未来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就勉强自己待在一个不喜欢、不开心的关系或者说环境中。这个风的能量带来的改变是非常的巨大的，它能够扫除一切的障碍，让你通往你们心中的梦想之地。好，我们接下来呢，看一下塔罗牌的部分哦。宇宙还要给你们什么样子的奇迹好运呢？哇，我们第一张牌是月亮的使者，这一张牌是女祭司，处女座的牌。然后下一张牌是这个宝剑二哦。好，一样哦，宝剑二，月亮在天平哦，处女座的牌跟这个天秤座的牌，这两张牌在说什么呢？其实大家有看到吗？女祭司这张牌有一黑一白的柱子，那宝剑二它也有一个两把剑交叉在这只兔子前面。所以呢，我觉得今天宇宙给你们的礼物啊，它有点像是双份的礼物，双倍的一个礼物哦，就是它是一个2的倍数，所以你们可能得到的是2份的礼物或是4份的礼物。而且啊，其中哦有一些礼物它是一个
好像一开始你会觉得来到你的面前，你没有办法辨认出它来，就是其中一份礼物，它是很明显的，就是像这个粉红色的盒子一打开，就是会让你觉得很惊喜的。但我觉得另外一份礼物，它有点像是你需要去经历一些什么，你需要去体悟一些什么，那你在接受的当下，你可能会觉得啊，这个不是我要的，或者是说为什么宇宙要给我这样子的一个变动。可是当你们完完整整的经历过、体会过之后，你们会发现还好我有这样子的经历，还好宇宙让我走了这一招，或者是说也许呢宇宙在你面前设下了一些阻碍，你当时会觉得为什么要让我不要能够前进呢？为什么我面前会有这么多的阻碍呢？那有些时候就会设下一个关卡，或者是设下一个暂时的阻碍。那它并不是真的要阻挡你，它只是为了要提醒你说，你再往前走可能有危险哦，你要不要去换一条路走走，换一条比较没有那么多危险的路，没有那么多崎岖的路。有时候宇宙会透过设下一些暂时性的关卡、暂时性的阻碍，让你去避免一些危险，让你去能够走得更加的顺利。所以我看到的是你们有一个很明显的礼物，你们会很开心的收下。另外一个礼物一开始也许不是那么好，可是当你真的经历过之后，你会明白宇宙其中的一个睿智，宇宙其中的一个智慧哦。那女祭司这一张牌啊，月亮的使者，她是在夜晚里默默的捧着经书在祈祷的。那在她的心中啊，其实有非常多的情绪哦。这张牌充满了二元对立，日跟夜，黑跟白，正义跟邪恶。那女祭司在这边呢，她拥有很好的一个智慧跟洞察力，这个也是宇宙要给你们的能量哦。就是我觉得你们在处事、在判断事情上，你们会运用你们的直觉力，一些非理性、非逻辑的方式来掌握重要的讯息哦。就是你们常常可以依靠直觉下一个很明确、很敏锐的一个判断。比如说你遇到这个人哦，你的直觉告诉你说，你不能跟他合作，可能会有什么样子的一个后果。这个并不是理性判断出来的，就是我觉得你们能够去接收到宇宙给你的一些提示、一些讯息，进而做出正确的一个判断。这个是宇宙要帮助你在面临重要的选择上，你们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譬如说你们也许正在面临要不要辞职，要不要转换工作，或者是说有2间学校都录取了，你究竟应该要去哪个学校。有些朋友也许你现在一个人打很多的工，或者是说你有发展副业的情形哦，你可能想说我究竟该把心力投注在哪一个方面才可以获得最稳定最好的一个回报呢？我觉得宇宙告诉你说呢，你们会以一个平衡的状况来思考，来凝视你的一个未来哦，有点像是你站在这个现在的这个时间点，可是呢，你可以去预知到未来走哪一个路，走哪一个方向，选哪一个职业，或者是说要做什么样子的兼职，或者是要跟哪一个人在一起，对你的人生是比较好的。这张牌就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能量出现在这边。当你们在好像人生中面临交叉入口，面临选择的时候，其实宇宙会给你一个很清楚的提示。也许是你会重复看到什么样子的数字，或者是说你翻书的时候同样的一个讯息，或者是说你听塔罗影片，或者是其他的人就是重复告诉你一些话，让你可以去做出正确的一个判断，然后这个判断绝对是对你未来是很关键性，也可以去指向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向哦。好，
那接下来呢，这个月亮在天平的这个宝剑2，我觉得它一样代表了某一方面的平衡哦。你们接下来的这个时光啊，无论是在事业、在友情、在爱情哦，我觉得你们可以找到一个平衡点，就是它不会让你的身心灵过于疲惫，让你是一个有喘息的空间。有些朋友，也许你在一段关系中，你正在等待某一个人给你回应，或者是说呢，你在家庭中、在工作上被夹在很多人的意见中间，你觉得你好像很难施展开来，然后你每次想要下决定的时候，就会有人出来干扰你等等的。好，宇宙告诉你，这样子的僵局会被打破，你们可以去走自己的一个路，你们可以去离开一个僵局的情况，然后我觉得宇宙要你拿回你的力量，不受其他人干扰，你可以做出忠于自己的选择，而不是很多人来给你指点，说你应该那样，你应该这样。忠于你自己的选择，你们的这个僵局哦，你们会自己拆下蒙住眼睛的这块布，你可以自己做选择，这个也是宇宙给你一个很大的礼物，那个礼物就是勇气。好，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下面的牌哦。我们金币1，还有这个金币皇后，金币6。我们接下来这3张牌啊，都是金币的牌，是不是？我们会有很多的钱出现了。金币1，我觉得金币1有一点这个打开财富大门的感觉。金币1图像的牌，然后金牛、处女、摩羯，它象征的是地位，然后象征的是财富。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啊，未来3到6个月内，你们会有财富之门为你打开哦。这个可能是一个关于金钱或者是物质的一个计划，我看得出来是一个前途光明的计划。你想要的东西，就是好像就在你唾手可得之处，你可以轻而易举的去赚取很大的金币，而且这个金币啊是让你可以有余裕去享受的，它是很轻松的可以被拿起来，就像这只兔子，它如有神助，它有翅膀嘛，所以它要拿起这么大的金币，比它身体还大，可是它可以很轻松，代表说我觉得未来的3到6个月内，你们会发现你可以，比如说你在工作上，你可以处理得更快，你可能用更少的时间就可以换取相同的金钱，或者是说你找到了一个兼职哦，这个兼职本来就是你擅长的，你投入一点点就可以得到很多，或者是身边啊，你会有贵人，因为我们这边还有这个金币皇后的能量，我觉得很可能会有这种女性的贵人出现哦，或者是说暗中牵线的是一个女性的贵人，也许是她作为媒合，然后把某样子的资讯或某一个人带到你的面前，而这个资讯哦是帮助你赚钱的资讯，然后它有点像是被垄断的一个讯息，就是它不是公开的，并不是网络上随便都可以查到的，它是一个独特的关键技术，或者说进入的一个门道，或者说跟某一个人联系的这个讯息哦，你知道了之后呢，你就可以很轻松的做某一个特殊专业的生意等等的，我觉得会有贵人来帮助你，给你一些提点，他就是想要告诉你，怎么样子的赚钱，或者是说他帮你打开了什么样子的市场，代表说新的财路、新的机会，或者是说新的运营模式将会显现，充满了很富裕的一个能量哦。那我觉得金币皇后在这边呢，也有可能哦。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会遇到一个在感情中，在恋爱关系中一个很大方的对象，特别如果你们是单身的朋友，我觉得你们会遇到一个很大方的人哦。如果她是女生的话，我觉得她本身的经济能力不错，或者是说她的家族经济能力很好，她对于她所爱的人也是很愿意去付出的。那如果你们遇到的是一个男生的话，我会觉得他是一个很有金钱实力的人哦，他很会赚钱，他也愿意去把他赚的钱与你分享，他是一个有分享的
这种大方的从容的这样子的心态，他在用钱上不会让人感觉很紧张很吝啬。然后我看得出来，就是你们可能会在一段关系中经历一个比较享乐的时期，比如说如果你们现在已经在稳定的关系中啊，也许你跟你的伴侣可以去规划一段旅行，或者是你们想要去蜜月，想要去放松，这个时候是不用担心金钱的，宇宙告诉你们是不用担心金钱的，看得出来你们可以去及时行乐，然后彼此都觉得很满足，特别是在感官上的充满，可以吃得很好，穿得很好，住得很好，这样子感觉丰衣足食之外的那一种享乐的层次哦，而且是不用担心金钱的，可能背后有人支持你们，有人就是帮你们出这笔钱。我觉得宇宙会用它的方式让金钱流动到你这边，让你们可以去好好的享受，好好的度假，感官的这种享受。也许有些朋友就很幸运抽中了什么样子的奖哦，或者是说在你的家族中啊，有人愿意去让出什么样子的机会，你就可以很少的钱去参加某一次旅行哦，或者是说你有认识的朋友可以免费的让你住宿等等的之类的。我觉得你们会有一个很轻松舒服的时光，然后不用担心钱，就是你们只要开心的享受，然后开心的笑着去享受这一切，这些物质的体验跟丰收就好了。那我们接下来这个金币六这个钱的牌，它代表着什么呢？它也有一个平衡的感觉，给予，互相的给予接收，然后平衡。其实这几张牌都有，前面的牌比较在讲身心灵上的平衡，这边呢有点像物质跟身心灵的平衡。金币六，金牛座，代表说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第一个，你们在你们的收入跟支出上你们是可以存得下来钱的，就是你的收入会比你花出去的还要多，你的钱可以存下来。第二个就是我觉得你们钱存的不仅存下来之后啊，你们可能会去有一些投资，或者说有一些开源的方法，它会让你变得很充裕。这个充裕，这个余裕你甚至有能力去付出你可以去照顾别人，去支持别人，或者说你可以去捐款啊，就是你对于你来说不是很心痛的捐款，是说你可以去奉献啊，或是给流浪动物，或是给什么弱势群体捐款，或者是说你有钱有余力可以给朋友请客，这边就有代表说你们得到的好多甚至对你们来说啊，就是你们付出了其中的这样一点点给别人，可是对于别人来说，那个就是很大的一笔金钱，代表说我觉得你们在金钱上是会有多余的，是有余裕的，那个东西是可以让你去帮助别人。还有一个说法就是，我觉得你们在资金调度上，或者是说处理金钱的手腕上，你们会找到一个方式，让你们可以钱滚钱，钱生钱这一张牌我觉得就是有一个你们是老板在发薪水的感觉，钱很多，然后你可以运用你得到的钱，赚来的这些钱，或者是说投资理财的钱，可以去很轻松的去帮助别人，是一个这种老板啊、女王啊、国王的感觉，你可以去给予别人，然后你可以去自由的支配你自己的金钱，然后我觉得对你们来说会有非常的主控的力量在里面，你会觉得自己有很多事情都可以掌握在自己的手上，有了这些钱就有了底气。你有可能是运用这些钱啊，你想要去买一个什么样子的服务，请人家帮你做什么样子的事情都有可能你们会有足够的钱去做你想做的事情，比如说去上课啊，去旅行啊，或者是说去计划什么样子的一个进修的课程啊等等的，钱绝对是足够的，而且你去交换了你想要的东西之后还会有剩这个就是一个金币六这个意思看到的你们在金钱的状况，第一个财富之门为你打开，
滚滚而来的钱，而且这个钱是比较轻松的感觉。第二个讯息是会有贵人出现的，这个贵人也是会帮你们去开拓财源，他会给你们一个讯息，帮你们穿针引线，他是一个引路人，他可以打开某一个开关，某一个关键，然后当你明白这个关键技术之后，其实这个钱呢，要得到手就很容易。然后我看得出来你们的钱是很多的，多到可以去帮助别人请客，或者是说买你需要的东西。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塔罗牌的讯息哦。我们这边还有圣杯国王，还有这个权杖骑士，圣杯国王、权杖骑士，还有金币3，我们又是土象的牌哦。好，圣杯国王天蝎座是第8宫哦。那这一张牌啊，我觉得第一组的朋友很棒的是，如果单身的朋友，你们可以去期待一段感情，我觉得你们会遇到一个能够去接住你的情绪的人哦。你们会遇到一个 EQ 很好的人，就是他在情感上、情绪上，他是比你成熟的。比如说你们吵架的时候呢，他会去安抚你的情绪，或者是说他知道怎么样子逗你开心啊。我觉得他是一个跟你相处起来，你会觉得这个情绪的起伏不会上上下下，是可以相处的很舒服的一个人，而且他能够去包容你的一些小脾气、小缺点、小任性、小傲娇等等的。我觉得他不会用酸你的方式，不会用那种你听起来很刺耳的方式去跟你表达爱。有的时候有的人明明就是想要表达关心，但是他讲出来可能是比较刺耳的，比较不中听的。那有些朋友，如果你现在是有伴侣，或者说你现在跟某一个人就是还有这种感情能量的连接，也许他是一个之前交往过的人的话呢，我觉得有可能哦，这个人他会进行一次这种情感上的一个蜕变，也就是说呢，他在蜕变之后，他会变成是一个情感上比较成熟的人，比较善解人意的人。他跟你可能你们两个的关系会因为这样子一个性格上的转变，或者是说他突然理解了你的需求，也许过去你跟他讲很久，他都是不明白不理解，但是看出来到了国王这张牌哦，他懂事了，他经历了一些事情，然后他明白了，他学习到了一个课程，就是如果要跟你好好相处的话，需要更加的敞开心来交流，互相的理解，关注你的感情的需求，还有你的感受。我觉得你们可能遇到是一个很有怎么说 EQ 很高的一个新人，或者是一个旧人，他蜕变成这个情绪比较稳定成熟的大人，跟你好好的相处哦。那这一张牌啊，我觉得你们未来3到6个月在感情关系中啊，你们的情绪不会非常的坐云霄飞车，就是不会上上下下这样子。我觉得它是会让你可以和缓的、渐进式的，让你的情绪可以安稳下来的。主要是我觉得你们遇到相对方的这个对象，他愿意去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他是一个比较成熟的一个人，他能够去包容你，他能够去接住你，甚至是你的一些负能量。我觉得在2个人的相处中，你可以遇到这样子的一个人，他可以把关系拉往一个比较正面的方向，同时也带领你、引导你去解开一些心结，去看见感情可以。假设你一直觉得这段感情没有希望了的话，我觉得这个人哦，他会让你去看见他的诚意、心力，然后以及他会说出一些比较实质的可行的方案，告诉你说其实我们的感情、我们的关系还能够怎么样子的走下去。那我们接下来看到权杖骑士，射手座的牌。权杖骑士这一张牌的出现啊，我觉得非常的精力充沛，充满活力哦。好，这个接下来就是一个
你们可能会遇到的一个这样子的对象来到你的生命中，跟你一起很开心的一起去玩。这张牌也代表着旅行啊、冒险啊，离开一个烦闷的地方，然后去一个充满有趣、充满活力的，或者说找到有趣的事情做，就是跟权杖骑士在一起，你们绝对不会无聊，不会觉得很闷啊。然后我觉得你们身边会出现一个开心果，来讨好你们，来逗你笑，可能是跟你一起很开心的一群朋友，一起玩一起闹的一群朋友，或者是说这个人呢，就是前面的圣杯国王的这个人哦，他可以跟你一起聊天，一起吃饭，你们能够玩在一起，一起旅行等等的，然后又可以成为你的爱人，就是说身兼多职的一个爱人。他可以是你情绪上的导师，他可以去引导你，也可以是跟你一起玩的朋友。那权杖骑士在这边呢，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会因为想要去旅行感到很开心，有一次旅行的计划，或者是有些人正在期待的去一个新的居住地，你们要搬家吗？或者是说你们要去一个新的学校、新的工作，有些人正在期待着，然后就是往前走的路途上有一点点冒险，可是我看到这个能量是很好的，是充满活力的，而且宇宙是祝福你们的。你可能会和你身边的这个权杖骑士一起完成某一个重要的任务哦，可能是你和你的伴侣一起完成搬家装潢这件事情，或者是说你们一起达到人生中的某一个里程碑，你们一起去庆祝某一件事情等等的。好，这个变动来到你们的生命中是好的，所以大家不要担心。就像我们前面说的，有一阵大风吹来，它会吹走一些令你不开心的、不舒服的事情，它会带来改变。这个改变最后呢，会让你居住的品质、身心灵的质量都获得提升。那权杖骑士啊，就是请大家充满热情的去迎接这样子的一个转变，而且我觉得你身边会有人陪伴你一起去迎接生命重要的时刻，而且你会和他一起去完成，达到一个重要的目标哦。好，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金币三。金币三这张牌，火星在摩羯，它有代表的是一个资格提升，然后它是一个团队合作的概念，代表什么呢？我觉得你或者是你的伴侣有可能升职加薪哦，就是如果你们是一个团队的话，这个家庭这个团队的财富越来越多，这个家庭这个团队的质量越来越好，你们越来越丰盛，也有可能是你或者是你的伴侣有了外派，有了升迁的机会，然后这个机会是很好的，可能你要外派到其他的国家，然后公司让你可以携家带眷一起去，然后还可以给你这种搬迁费用啊，补助你的定居的费用、交通费等等的。所以这张牌啊带来的好消息哦，如果是给在一段关系中的朋友，他可能是你自己，或者是说你的男朋友、女朋友、你的老公跟老婆可能会收到这个升迁啊、加薪啊，或者是这种投资成功，或者是收到很大一笔订单哦，业务蓬勃发展的一个讯息。那我觉得你们身为团队中的一员，你理所当然的也会享受到这种红利、这种丰硕的果实，而且这个也是你跟对方怎么说呢？也是因为你有帮夫运或者说帮妻运，就是两个人共同创造出来的成果果实。那也有可能是你们这边啊获得了升迁加薪啊，然后你的伴侣会很支持你，很帮助你，让你往你所想要追寻的那个目标更上一层楼。甚至我觉得因为有了这个梯子的帮忙哦，因为下面还有2只兔子，它在好像念一些这个协助的这种
条文，或者说念一些这种协助的指示，就是说你啊受到团队成员的帮助哦，你很可能可以去完成本来你觉得不可能完成、超乎你能力的事情，可以抢下一个大客户，或者说你完成本来是梦寐以求的那一种业务啊，或者是说工作得到了一个很好的一个掌声。我觉得这张牌的出现代表说你们会在团队成员的帮助，或者是说也是你家庭也是一个团队嘛，你的老公老婆男朋友女朋友的协助帮助下你们在工作上有个很大的突破，你们会受到礼遇，你们会受到款待，你们会受到高规格对待。如果你们是自己经营事业的话，你们不用那种苦苦的追寻订单，可能会有属于你的粉丝，或者是很多人啊，就是口耳相传去推荐去使用你的产品，或者是想要来找你出很高的价格给你，想要买你的服务，买你的时间，想要请你帮他们解决什么样子的问题，他会给你一个很好的方案，你们会受到礼遇，跟你原来站的位置是不一样的。你看到没有，它有一点像是在摘星的感觉，去碰到这个教堂门上的这个金币，而且因为有这个梯子哦，伙伴帮助你垫高了，你可以往上跳很高，你可以去看到不一样的风景。那有可能今天你们是这个协助者，你是帮助你的先生，帮助你的太太，帮助你的男朋友女朋友，他跳得很高的同时，他也会把他摘下来的星星金币跟你们分享，这是一个很棒的好消息。所以第一组朋友，你们的这个钱啊，我觉得不用担心，真的好棒哦，你们有很多有关钱方面的好消息，而且有了钱的同时，你们也有闲有余力可以去享受。最重要的是，我觉得你们赚的这个钱不是需要低声下去，你们不是需要低声下气，你们是可以得到人家尊重跟尊敬的。你不会觉得我是为了五斗米折腰，你不会觉得我今天呢去公司赚的钱是遮羞费，来弥补我受伤的被老板骂的这个心，不是这样子哦，这个是可以让你赚的你觉得很有面子又是备受礼遇的钱。好，以上啊就是有关于第一组朋友们你们今天的解牌啦。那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能量有对应到你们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领取好运，领取第一组的好运能量。那我们下支影片见咯，拜拜。Hello，选到第二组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呢要一起来看一下有什么样子的奇迹好运即将降临哦。那我们今天这个占卜啊，它的期限是3到6个月，就是从你听到这个占卜影片开始的3到6个月内会发生的奇迹好消息哦。好，那首先呢，我们来帮第二组的朋友看一下你们的验证牌哦。好，我们的第一张牌是这个雷诺曼的这个塔哦，第二张牌 Solitary， 下一张牌是这个当下现在哦。好，第一组的朋友，我们抽到的第一张是雷诺曼的这个塔哦。我觉得你们现在啊，感觉上心理的防卫心好像比较强哦。这两张牌结合起来，我会觉得你们好像某一种程度把自己孤立起来哦，有点像是自己站在一个高高的塔上，开了一个小小的窗户来看着外面，或者是说你就是想要背对着群众，一个人静静的看海，一个人静静的不想要讲话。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可能刚刚哭过，或者是说前一段时间发生了一件让你觉得很受伤的事情哦。你们觉得在生活中有些情况你遭受到不是很公平的对待，可能是工作上，可能是情感上，让你的心情觉得真的是很闷很不爽，有苦难言的感觉。而且看起来这个情绪已经存在了一阵子哦，它不是1天2天的，就是感觉你们闷了一阵子了，就是这个塔的状况，这个孤立的状况哦，你们好像
有一点画地自限，就是在自己的小圈圈中，可能不想要去跟其他人互动，或者是说在跟别人接触的时候会有一点点保守。你们把自己的心保护得很好，把那个墙筑得很高。然后塔在这边呢，它也有代表的是跟法律事件有关的，所以有些朋友，也许你们最近面临了什么样子的官司，或者是说，什么样子的合约上的一个问题，也有可能有一些朋友，你们的也许是婚姻状况啊，可能有考虑到会不会就是要请律师来帮你们维护权利等等的，塔这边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暗示哦。那另外啊，我觉得你们是不是常常觉得自己人生中不知道该怎么样选择，就是有一点被卡住了，不知道怎么办？可能在工作上面临的问题，在感情上面临的问题啊，你不知道你究竟是不是应该要主动去争取，还是说默默的等待？比如说你面对一个人的时候，你不知道你该前进好，还是该后退好，你不大清楚应该要怎么办，然后所以有一点好像目前被卡住的感觉。有些朋友我看到你们真的是被卡了很久，然后心中有一点点害怕受伤吧，就是你们其实很期待有一个好结果，在感情中有一个好消息，可是因为很害怕再次受伤，所以呢，好像筑起一个很高的墙，筑起一道很高的墙哦，把自己保护起来。有点像是，假装自己没有那么在意，或者是说，假装自己不需要爱，然后不要让别人进来，不要再相信任何人，我就不会再次受伤了。可是我觉得其实你们还是很渴望有属于你们的一道彩虹哦。我觉得虽然这张牌的彩虹不是很明显，可是其实这只兔子它在等待的是雨过天晴哦，它心中是有期盼是有盼望的。然后接下来这张牌啊，这个兔子哦，它在瑜伽垫上好像在祈祷，在冥想，在修炼哦。我看到的是第二组的朋友，我觉得你们的灵魂啊其实很纯净哦。也许你们在过去这个比较孤独的时间，比较卡住的时间哦，你们有进行一些自我反思，或者是说自己跟自己的对话哦，然后你们可能去做一些灵修，看一些书等等的。我看到其实你们的灵魂啊是很纯净、很洁白、闪闪发亮的，也因为你自己跟自己的这个对话，自己的这种好像修炼自我内心的这个过程啊，我觉得其实你们已经慢慢的那个旧有的消极的不开心的能量，它已经慢慢的褪去，在离开了。我看到的是你们的内心啊越来越平静了。我觉得你们有下一些决定哦，可能是要跟一些生活中的能量吸血鬼，要跟他划清界限，或者是说呢，你要和不对的人事物做一个切割。我觉得你们透过自我的沉思冥想，你会越来越清楚你接下来究竟想要的路是什么，你想要去什么样子的领域工作，你想要跟什么样子的人在一起，你想要过什么样子的生活。我觉得其实你们的灵魂会告诉你，然后这一组的朋友，我觉得啦，经过好像你们有一个蜕变的一个过程，然后到了现在这个时间点，我觉得其实你们的能量有慢慢的回温，慢慢的达到一个高峰，你会和你心中最想去的那个频率，你会去校准你心中的那个频率，你会和你最真实的渴望对齐。这个是你们过去沉淀下来、沉潜下来那段时间所做的整理反思，所完成的那个课题，所以我觉得非常棒哦。第二组的朋友，你们过去曾经卡住，曾经哭过，曾经觉得受伤过，可是我觉得那样子的情绪已经慢慢的淡去，慢慢的不会再影响你，你们会越来越清楚未来的那个方向，你们会越来越坚定去往自己想要前往
往的那个方向前行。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二组的奇迹好运哦。首先呢，我们抽到的是27号的信哦，快递的信件哦，而且还是航空的信件。好，幸运草，这个魔法的这个炉子锅子。好，这几张牌哦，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你们会收到一个好消息，或者是一个邀请哦。一个合约或者是一个回讯等等的，它不是你就是你们只需要等待就好。这个好消息有点像是突然的来到你们的生命中，而且这个好消息很棒的是，你看这边是有幸运草，它有4片叶子哦，它代表的是真爱、健康、名誉跟财富，所以我觉得这个好消息包裹的可能不只是单一个方面的，它可能是2方面的一个好消息，比如说你的工作、你的爱情，或者是说你的这个健康啊，你的体检报告结果是很好的，你担心的事情终于可以放下了等等的。那这一张牌啊，这个幸运草，大家看到的是，除了绿色的幸运草之外呢，还有红色的花，而且它的花是爱心，好多爱心形状的样子哦。所以我觉得很多朋友你们抽到这一组，有可能这个好消息跟爱情有关哦。也就是说，有些朋友我觉得你们可能会有一个来自于旧人的一个联系哦，可能他是你以前的一个旧事啊，然后你们有一阵子没有联络了，突然哦，对方因为来到你的国家，来到你的城市啊，然后他想要跟你重新的联系起来，然后你们就是开始回温啊，恢复感情等等的。那有一些朋友呢，看起来是你们过去啊曾经结束了一段感情哦，这个感情表面上虽然结束了，可是你们的心啊，你看还是有这么多的这个爱心，就是你们表面上没有联系了，或者说在冷战、在吵架，就是闹得很僵，其实2个人心里都放不下彼此。那这段感情当初啊，有可能是因为你心累了，你先选择放弃，或者是说对方主动选择断联，主动选择离开哦。那我觉得不管是哪一种情况哦，其实对方在跟你分开，或者是说跟你冷战的这一段期间哦，他其实会反省哦，他其实会自我去想一想，他之前对待你公平吗？我觉得这个人他应该是一个比较好强、比较爱面子的人。那可能过去在你们的关系中有一个人呢特别想要去追，一个人特别想要去讨，然后有一个人比较没有安全感，所以很想要去掌控另外一个人等等的情况。那我看到的是这个人他在感情中，他可能就是自尊心很强，然后爱面子，所以他比较没有办法可能好好的去跟你表达一些事情。我觉得他在感情中是有他的骄傲，他是有他的自尊的，他有的时候没有办法走下那个王位去跟你好像低声下气等等的，他可能多多需要你去迁就他。可是我觉得他的心里其实有一点点着急，有一点点不知所措，因为他也不想要跟你就是持续的冷战，持续的断联，或是持续的好像这样子就散了。他觉得回想起来真的是有一点可惜，可是他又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也许他会给你突如其来的一个消息，而且这个消息大家看到吗？它是密封的，所以我觉得他有一点像是，也有可能他是透过一个中间人，就是先去探寻你的消息，或者是说他在传讯息给你的时候，他没有单刀直入，他可能是透过一个赞啊、一个贴图、一个文章等等，他先拐弯抹角之后啊，他才想要进入正题。因为我觉得这个人他就是没有办法很坦白的去说，他还是挂念你，而且你们遇到的这个人可能过去他的性格里是比较冲动的，有的时候他有脾气，不知道怎么样好好控制。
最后啊，那个脾气可能压了很久，发出来之后，就是伤了你们的这一段关系哦。那我看到的是，这个人他的情绪会慢慢的缓和下来，然后他的内心啊，其实有一些话想要去跟你说。我觉得如果啊，过去你是在关系中比较怎么说，比较被动，或者是说比较被对方控制，比较听对方的话呢，我觉得你们关系会有一个反转，对方会去明白说，过去你在这段感情中所遭受到的牺牲以及不公平的一个对待，我觉得他会有点像是突然明白说，你出现在他的生命中，其实是一件很幸运的事情诶。你是他的小幸运，他也是你的小幸运，他觉得他应该要好好的去珍惜你，所以有一些朋友看到你们有一个旧人，他可能会很想要快点的跟你联系上，然后他会透过一个不是这么直接的方式跟你取得联系，或者是要到你的新的这个联络方式等等的，然后跟你去说一些话，然后在这样子互动的过程中，我觉得你们是一个可以比较主导的那一方，你们并不是在会受很大很大的委屈。然后这边还有这个女巫的这个魔法的这种炉子哦，这张牌很奇妙，就是他在这个女巫在煮她的药水的时候，可以放各式各样的东西啊。你看，你可以放花啊，你可以放紫色的药水、绿色的药水，然后从这个香炉中飞出来，从这个锅子中飞出来的有蝴蝶啊，有蜻蜓啊，还有好多的星星，有这种紫色啊、绿色啊、淡紫色、淡绿色的这种烟雾，还有一些水滴，代表说，其实啊，这个香炉哦，好，这个魔法哦，宇宙的这个魔法会让你们的关系重新结合之后，会达到一个高潮的能量。它是一个很精彩，它不是一个互相埋怨、互相抱怨，说啊你过去怎么样对我，我觉得不是，它有一个重新开始之后的精彩，你们要去期待这个精彩，这个美好的祝福。好，那如果是单身的朋友，你们生命中也没有所谓的旧人的话，我觉得你们可能会收到一个这种暧昧对象给你的告白，或者是说呢，你身边之后的3到6个月，你们会新认识一个对象，然后这个对象会跟你去告白，跟你去表白哦。然后他是非常非常喜欢你，他非常非常的受到你吸引，你们两个啊，就是彼此可以增添彼此生活中精彩的元素。我觉得如果是一个新人的话，他的个性跟你有点是既是互补又能够玩在一起哦，就是你们生命中会有很多不同的色彩、不同的能量组合起来，非常的般配。你们可能一个人理性，一个人感性，可是两个人都很喜欢去旅游啊，去看某一种类型的电影，或者是说呢，一个人呢他是做事比较仔细的，一个人做事比较随性，那两个人在相处起来可以有一个平衡。我觉得宇宙让你遇到的这个人啊，某一方面而言，也是让你打开了眼界，打开了舒适圈，让你去看一看，原来这个人身上有这么多有趣的东西，有这么多好玩的东西，或者是说你可以去看见这个人待人处事的方式，还有处理事情的方式，也许你本来是一个比较紧张的人，这个人会慢慢的去安抚你的情绪，告诉你说，什么情况啊，我们怎么处理就好，不用过多的担心。所以我觉得它有点像是在你生命中用这个女巫用这个魔法药水调制出来专属于你的一个礼物哦。可能你们有一个人就是比较外向，然后很活泼，然后很爱笑，然后有一个人呢比较内向，比较内敛，可是两个人在一起
都能够配合得很好，而且会想要去互相的探寻对方哦，就是会觉得越跟对方相处，越想要去多多了解，不会觉得很沉闷，不会觉得很无聊。我看见的是你们两个啊，特别特别的互相吸引，你们两个特别特别的有很多的话可以聊哦。他也许是一个异国文化的人，有很多跟你不一样的这种文化习惯，或者说你们用不一样的语言，然后你去跟他相处的时候，你会觉得你的世界被打开了，你去了解到不同的文化、不同的饮食等等方方面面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人进入到你们的生命中，绝对是一个可以丰富你生命的人。有可能啊，他跟你是有一些年纪上的差别的，然后也许因为这些年纪上不同的经历啊，不同，也有可能有的人是差比较大，不同的世代等等的。好，你们就可以去分享两个人眼睛所看到的那个东西，两个人眼睛所看到的美好。那有的人呢，你们两个可能是在不同的领域上工作的。好，一个人也许是这种理工科的啊，这种工程的啊，一个人也许是这种艺术文学啊，或者是行政这种美术相关的，或者说医疗法律相关的，这种不一样的工作形态，也是让你去好像多多理解，多多认识，甚至我觉得它可以给你的生命中提供很大的一个帮助。比如说也许这个人他是法律相关的，这种检察官、律师等等，你刚好有什么样子的法律问题可以请教他，或者是这个人他是电脑特别的好，你可以请教他一些有关于科技使用电脑上的问题等等的。然后也许你们其中有一个人，我觉得是那一种对美食啊非常的有敏锐的那个舌头，可能自己很会煮菜，或者是说厨艺很好，或者是说很会选那个好吃的餐厅等等的，然后两个人可以一起去吃好吃的。我觉得这边有非常多结合之后值得期待的一个讯息，而且它是一个专属于你们的人哦，就是这个是一个定做的魔法哦，你可以在里面加你们想要的东西，蓝色啊、紫色啊、绿色啊，要怎么样子的去调配，宇宙啊都会去帮你专属定制这一锅属于你的这个魔法的香炉。这个是属于你们的一个奇迹，魔法的一个锅子，煮出一锅很棒的、很这种味道鲜美的魔法汤，对不对？然后这个是要给你们感情上的一个好消息哦，你跟对方的吸引力非常的强大，而且我觉得它会让你有一种眼前一亮的感觉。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张牌是女巫。她说正义已经要来了，就是这个你们生命中期待已久的平反，或者是说翻身哦，就要到来了。然后这张牌它是一个这种红头发的女巫，然后她戴着一个黑色的尖尖的帽子，还有打着一个黑色的蝴蝶结，她有一个辫子，公主头的辫子，然后她穿的鹅黄色的一个洋装哦。这张牌在说什么呢？如果有一些朋友哦，你现在在跟某一个人冷战，或者说在实际上你跟一个人在打官司，或者说你在团队中跟什么样子的人在竞争，什么样子的一个状况都有可能。我觉得你们最后会获得一个很棒的回报，就是如果你们是一定要分输赢或者是对错的话，我觉得你们会是有理的那一方，正义来了。如果你们过去都是被人家打压、被人家欺负，或者是说你的辛苦、你的努力人家都看不见，这个状况会有一个反转。如果你过去一直都是占下风，被人家欺负的话，这个状况会被反转哦。我觉得宇宙会让你们有一个机会去澄清过去你被误会的事情哦。然后呢，宇宙会去帮助你。第一个是
对方啊，他会去反省他过去所做的错误的事情哦，给你一个公道，或者是说有一个第三方，一个评判者，也许他是一个法律的机构，或者是说一个比你们高阶的一个人士来仲裁你们两个人的纠纷，然后你会得到一个正义哦。好，我觉得这一张牌啊出现了，大家就是。如果你们现在跟某人有什么样子的纠纷，或者什么样子冷战的话，你们要稳定下心情来，不要乱了你的阵脚，然后你们也不要好像因为害怕对方的攻击，或者是对方的威胁、对方的欺负，就一只一只去委曲求全，一只一只的去退让。我觉得这张牌要告诉大家的是，你们要坚守底线，因为奇迹会发生，好消息会发生。你要坚定的告诉自己说，你没有错啊，你不需要再退让，你要去划清一道界限，而且宇宙会保护你。宇宙保护你的同时，宇宙也要给你自身的力量。大家看一下这个女巫，她打开了她的衣柜，她要去穿上最漂亮的衣服，她的战斗服，最美的衣服，在战斗的同时，把自己打扮得美美的，很优雅，而且她有很多的武器，还有这个是球棒吗？还有它的剑，它的光之剑哦，它有这个很厉害的武器，它可以跟敌人划清界限。它的这个正能量的剑一挥出来之后啊，其实就可以斩断很多不好的事物，可以斩断能量的吸血鬼。所以我觉得，如果过去这一组的朋友有一些消极，有一些郁闷，有一些不开心的情绪，这张牌的出现哦，真的会让你的情绪有了一个很大的翻转。我觉得宇宙会让你看见你在这个世界上是有价值的，你在这个世界上所坚持的那个真理，或者是说你坚持的这个信念哦，它是对的。比如说你觉得在感情中啊，就是应该要当一个忠诚的人，那今天如果有人在感情中背叛你、伤害你，他会跟你道歉，或者是说会有一个第三方出来让他明白他是错的，所以这个正义最后一定会到来。而这把剑呢，除了可以保护你们哦，可以划清界限，离开消极的能量之外呢，你们呢可以选择要不要把这把剑拿出来嘛。因为这个衣柜打开，你们其实有很多，就是你们可以自己去选择要不要拿出这把剑。如果你今天觉得需要，你就拿出宇宙给你的光之剑，拿出你的武器去斩断那些你觉得对待你是动机不良的人事物哦。因为有的时候真的在宇宙中，在生命中难免会遇到一些人，他来你的生命中，他只是想要去拿取你身上的利益哦。当你一再的成全他，一再的后退，你真的会好像他会把你啃食殆尽。因为这种人他是一个能量吸血鬼，他不会给你回馈，他只会去拿。你们不能再这样子的被欺负，所以宇宙让你选择你的这一把剑，你可以跟他划清界限，或者是你也可以去把它击退。你们要怎么运用都超之在你哦，宇宙给你这样一个选择，一个机会。同时呢，我觉得宇宙啊也要你们开开心心的，活得开心，活得漂亮。就像这个女巫，她在战斗的时候，她穿着美美的高跟鞋，然后她在选她漂亮的服装，她要怎么样子的打扮自己哦。我觉得这张牌代表说，选到第二组的朋友，你们会越来越重视自己，越来越爱自己。当你爱自己的时候，你就不会让不好的能量进入到你们的生命中，你会更加的去留意生命中的来靠近你的那种人事物哦。你会有一双慧眼，你可以去辨别哪一些人是真的值得进入到你的生命中，值得跟你相处，值得你去用心珍惜的，值得你去投注你的感情的，然后你才去将他邀请进入到你的心房中。那如果是那些
真的只会闲言闲语啊，或者只是来这边好像消耗你感情能量的人呢，就是用你的这把剑跟他划清界限吧。我觉得宇宙会派这种光的能量、天使的能量来保护你，不会让其他人去侵犯你的领域，不会让其他人再去进入到你的能量圈中，你不会再被欺负，你也不会再受到不好的人的能量的影响。接下来呢，你们就是你们自己的战士了，你们就是要自己起身迎接自己满满的好运了。这张牌非常的棒哦。好，我们接下来呢，再看一下塔罗牌的部分，什么样子的奇迹好运呢？我们第一张牌是金币2，还有 Elder of Wands， 好，一个土象一个火象的牌哦。首先呢，金币2是这个木星在摩羯的能量哦，它有着一个财务的一个暗示哦。我觉得你们可以灵活的掌握跟运用现在的资源，去得到很大的一个财富。第二张牌是这个 Elder of Wands， 这个火象的牌哦，牡羊狮子的能量在里面哦。那这个火元素啊，它是一个温暖向上的一个感觉。大家有看到这个火蜥蜴哦，它围绕着一根白色的权杖，这根白色的权杖就是在牌的正中间，上面有非常多美丽的烟火在这个紫色的天空中闪闪发亮，而且它旁边还有，如果你们有看到吗？在这个牌中啊，这边还有这个红色的光束，有没有这样子流窜下来？这张牌的这个能量非常的强，它代表说这个火啊，受到了权杖的控制之后，他就会以一个对待人有利益的方式出现。因为火呢，它如果没有受到好好的控制，它可能去灼伤人。可是今天的这张牌，这个火蜥蜴哦，它透过权杖将火的元素控制得很好，它可以让人在黑暗中带来温暖，带来希望，就像是在这个寒冷的夜空中的这种炉火一样，可以给人驱寒，可以给人带来希望，带来温暖。所以今天呢，你们抽到的这2张牌，这个火它不是一个破坏性的能量，它是一个积极性的能量，然后结合了前面的这个金币2，我觉得接下来你们的生命中，你将会非常的有活力，非常的有激情，就是你们每一天早上起来，你们会有事情要忙碌，可是这个忙是让你觉得很开心的，并不是说每天到了星期一又要上班了很痛苦。相反的，我看见是你们好期待说我又要开始做我想要做的这个事业了，我这个东西进行到一半，我有很多新的点子我想要去完成。你们每一天呢，都充满了希望在起床，而且脑筋啊会一直转一直动，每一天都想要去迎接。就是我觉得你们会忙，可是这个忙会很开心，你会有很多事情想要做，而且重点是你们做的这件事情是有回报的，有点像是你投入一个项目、一个工作，或者说在学业上，你是有很好的回报，金钱的回报、成绩的回报。因此啊，这个正向的回馈之后，你就会更想要花更多的时间在上面，所以它是一个正向的循环。那有些朋友，我觉得你们会投入到一个自己非常有兴趣、非常喜欢的领域，然后进入到一个你可能梦寐以求的公司工作，或者是说呢，本来你在这个大公司中有不同的小组、不同的组别，你可以换到一个跟自己个性比较符合的一个工作，可能你是比较擅长这个对内的，或者是说不是那么接触人群的，你就可以换到这样子的工作，或者是说你很喜欢做业务方面的，你比较外向，你就可以去选择喜欢的工作，你可以换到符合你调性的那个工作，所以你做起来的时候，你觉得是开心的。我看到的是你们的灵魂闪闪发光哦，在接下来的3到6个月，
你们吸引到很多的好的能量向你们靠近，而且在这样子的生命过程中，在这样子的生活过程中，我觉得你们是有选择的，无论是在生活、在工作、在感情中，你们都可以自主的、有意识的去选择。比如说工作上，你有能力去选择你想要的工作，你有能力去谈判你想要的一个薪水，或者是说你也有能力去转职换工作。如果你们是在这个还在念书、还在学习的过程中，我觉得你们会越来越清楚你想要学习的方向，而且你现在的这个学习、这个努力啊，它并不是一个看不到方向、看不到未来的。我觉得它是一个可以未来换成实质的金钱的回报的。所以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啊，你们的生命中会有很多的机会，你可以去选择。你们并不是被迫的被一些好像说时间到了，我就是不得不下一个决定，时间到了，我就是要找一个人结婚，赶快去选择。我觉得你们选到的啊，无论是工作、感情，都是你们喜欢的，你真心所想要的那个道路，你们心之所向、心之所念，你会想要去努力，你会想要去走，你会想要去突破。好，你会想要去挑战自己的极限，你会想要去试试看哦。我觉得在这两张牌有很多金钱上的一个回报，你可以去追寻你真心热爱的事情，而且这样当你投入了越多，你得到的也就越多。你可以去在工作中好像怎么说呢？用你本身的那个天赋去做出一个超越极限的事，可以去得到一个很大的成果。我觉得你会非常的有成就感，对自己非常的有自信，而且金钱的回馈就是最好的一个证明，因为别人欣赏你，别人感激你，别人认同你，他给你金钱，然后他给你这个金币作为回馈，是对你的一个肯定哦。好，接下来再看到金币七也是金钱上的好消息哦。还有这个，你们也是土元素的牌 ，Guardian of Pentacles。好，你们有3张土元素的牌，还有1张火元素的牌哦。金币七土元素，金牛、处女、摩羯在这边哦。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啊，你们会在你们投入耕耘的那个领域上收获很大的一个果实哦，就像这个秋天结的这个果实，只要你们眼光放长放远，持续的经营，持之以恒的话呢，其实最后会有很大的一个复利的效果在你们身上。比如说你目前呢，每天坚持的好习惯，每天坚持运动，每天坚持这种饮食的健康啊，最后呢都会回报到你自己的身体上，或者是说在工作上你很务实的，然后为了一个长远的目标努力工作，最后我看到的是你们辛勤工作的这个果实，你们会收到一个很大的回报。然后啊，这个钱你们是守得住的，就是留得下来的，不会说我今天赚了一大堆钱，但是又有很大的这种支出，比如说我要去帮助别人，或是有一些什么意外等等的，需要你又把赚的钱，然后很大一笔又拿出去，我看得出来，就是你们赚的这个满满的金币哦，它是可以留下来的。而且我看到的是，我觉得你们会找到一个生财之道，它是可以很稳定、持续不断的长出果子、结出果子。就是说呢，在人生啊，在事业上，你们找到了一招。你们找到了一个方法，或找到了一个领域哦，你就可以取之不尽，用之不绝，然后你可以衣食无虞哦。我感觉到你们未来的金钱的能量上会很稳定，你们的工作、你们的学习、你们的事业哦，都会朝着对你们有利的方向前进，而且它是缓步向上的，它是一个稳定的，并不是一个比较投机的短期的，我觉得它是一个长时间有复利效果的一个回报。所以大家，你们如果目前有一个
自己觉得还不错的工作，然后就继续投入这个工作是可以好好的安心的做下去的，而且它有机会往上爬，这个金币有机会长大，你们的那个上升空间还是很大的，而且你们会赢得很多实质的鲜花跟掌声。我觉得你们的努力工作，你们的这个投入，你们的时间，你们的心力，最后都会获得实质上丰厚的物质的回馈。这是一张功成名就的牌，这是一张在物质生活上有余裕的牌，就是这个果实是你们努力出来得来的一个结果。如果你们未来想要成家立业，或者说现在已经成家立业的话，我看到的是你们这个家会越来的大，有可能你们会换越来越大的房子，或者是说家庭生活会越来越精致等等的。然后我觉得你的这个工作啊会上轨道，然后会运营的很好。可能有些朋友你会被提拔，就是被看见，你的才华会被看见。然后我看到你们会有一波的这个好运，一波的机会哦，可能在当前有一个浪潮来临的时候，就是比如说上级需要拣选什么样子的人外派，或者是说要去尝试怎样的一个新的这个领域啊，我看见你们有机会就是被选拔，然后被进入到比如说干部的训练等等的，你们有机会去提升你自己的职位，然后你会因为这个提升获得更大很多的物质的这种金币的回馈。那有些朋友看到的是，如果你们还在学习哦，有可能你是在知识上的一个满满的回馈感，你真的是投入了很多，学习到了很多，而且这些东西都是未来跟你的出入跟你的就业有息息相关的。在找工作的朋友不要担心，你们一定可以找到工作，而且那个工作岗位啊，那个薪水啊，我觉得会比你原先预期的还要更好一点。然后金币的守护者这张牌代表，我刚刚有说过，你们的钱可以存下来，可以越存越多。然后我觉得大家真的就是不用担心，好好的踏实着，一步一步的去做，一步一步的去学习技能，去钻研，然后去多的充实自己的内涵，一切都会获得很棒的一个回报。比如说如果你是自己在经营销售什么样子的商品啊，你可能再多去学习一些顾客的经营，或者是说如何销售，如何对谈等等的。那我觉得一切回归初心，回归根本，就是脚踏实地的去做，不要投机取巧。然后在工作上要去为你的相对方着想，就是有的时候可以找出一个两全其美之道，并不是一个竞争的关系，而是一个可以找出双赢的解决方法。而且这个双赢啊，会让你带来很大的金钱的回报。好，我们再看下一张牌哦。上一张牌，这张牌是翅膀哦。好，翅膀，鸟的翅膀，它是一个单边的翅膀，它带着我们飞翔，展翅高飞哦，有一个很轻盈的感觉。我觉得翅膀这张牌啊，有一个加速显化梦想的一个过程哦，而且这只翅膀可以带领你飞上更高的地方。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你们不用去人挤人哦，我觉得你们有一个专属的 VIP 的通道，宇宙给你们的，你可以从高空中去眺望，去看那个美丽的风景，有点像是你可以坐那个电梯直达最高楼去往下看。我觉得你们会有机会体验到前所未有的轻松，你可以从一个很高的视角往下看，也许它会让你重新审视你现在的生活，去获得一些成长或者一些体悟。有可能你生命中会出现一个贵人，这个贵人真的是很厉害的人，他是
金字塔顶端的人，他给你看到一个不一样的世界，他给你看到不一样的人生观、格局、思考方式。而且有些朋友，这个翅膀可能是跟你们的这种爱情的讯息有关的，可能因为有些朋友刚刚有提到，你们可能会跟你们一个旧识相遇，以前认识的人也许他现在飞黄腾达，然后你跟他再次相聚的时候，他带领你看到不一样的风景。有些朋友这双翅膀就是你本身长出来的，你们宇宙给你一个通道，让你去看见不一样的人生风景，有不一样的体悟。我觉得在接下来的时间中，你们会花更多的心思在自我学习、自我成长上。你们不会再被各种人际关系所捆绑、所束缚。你们也不需要再为了金钱汲汲营营奔波。你们不会被什么样子的人际关系，或者说金钱或是物质去挟持、去奴役。你有一双自己的翅膀，你可以自己去驾驭人生，去飞往你自己想要去飞的那个方向。我看到很多朋友们会有时间去做那些以前很想做但是一直没有时间去做的事情有些朋友你们会把关注在外在的时间跟精力都用在投入到自我省思、自我成长上。有些朋友如果你是家庭主妇的话，我觉得你们有机会从那种家庭的劳务中解放出来，留一些时间给自己。有些朋友我觉得这个翅膀代表说你会把你的居住环境进行一番清扫，哪些是你要的，哪些是你不需要的。清扫过后，也许你剩下的东西就是很简约，你每一天花在家务的时间就是很少。所以我觉得这个翅膀给我感觉是你们的时间也自由了，心灵也自由了，然后房间感觉也很整洁，让人神清气爽，让心情很舒畅、很爽朗那这张牌，我觉得宇宙有一个提醒是说，有的时候你在生命中，你在人生中常常会受苦，常常会觉得痛苦，是因为你不知道自己是谁，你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你可能会去跟别人比较，跟别人去攀附，然后去追求一些根本就不适合自己，然后其实自己也没有真的很想要的东西。那翅膀这一张牌，宇宙告诉你，你找回你的隐形的翅膀，你的力量，你自己就是一个独立的你自己就是一个完整的你，任何的物质，任何的这种名声标签都没有办法代表你本身就是很有力量的。应该说你就是你的品牌，你不需要什么身份、什么标签，你一站出来就是镁光灯的焦点，就是一个品牌。你们拥有自己的翅膀，你们能够展翅高飞，而且这个展翅高飞是因为你们背后经毕期的这个努力，它并不是一夜成名的。别人看到你飞得那么高，就觉得很羡慕你，好像你很幸运。其实宇宙知道你们不是幸运，你们那个背后，你们成名、你们成功的背后是千锤百炼，你们不断的下苦功去锻炼、去投入，然后准备一切来迎接那个变化，所以你们才能够在转瞬即逝的那个机会去抓住它，去果断的出手，能够去达到一个很大的一个成就。看到你们会有机会，而且你们会抓住那个机会，这个机会可能就可以让你一夕之间翻身，或者是说有很大的财富进账。所以接下来我觉得这个翅膀它是可以带你去冲破一个你原先可能困在这个塔中没有办法出去，翅膀让你可以往天空飞。也许之前你在塔中，你想破头也不知道我要怎么出来，我可能要走楼梯我可能要爬梯子现在宇宙告诉你不用，你们有翅膀，所以你不用担心怎么从塔出来，那个坚硬的外壳会被冲破。有些朋友你们在感情中可能自己一直以来都压抑了很久，很辛苦，很委屈，你戴着面具在生活，你觉得你不能够好好的放松做自己，或者是你身边一直有人
想要把你往下拉，就像一个井一样，你想要往上爬，很多人在拉了你的脚，你觉得很痛苦，你想要成功，可是有人阻碍你。现在这些阻碍你的能量都不存在了，都切断了，你们可以得到真正的解放，真正的自由，而且宇宙会帮助你，你会感觉到背后有一股力量在推你往上推升的能量，你们可以自由的飞翔，你们可以往上飞得很高，飞得很远。所以未来呢，你的人生轨迹，你的人生方向，你要怎么走，一切都取决于你自己。我看到的是你们会有更大的格局，更大的视野，你会觉得身体非常的轻盈，灵魂非常的清透，你们有一双可以看透世事的眼睛哦，可以知道什么人可以去相处，什么人不要去跟他搅和比较好。所以我觉得接下来你们会透过这一双宇宙给你们的翅膀，加速的显化你们的梦想，去完成你们的梦想，真正的去飞翔，飞到一个属于适合你的地方，适合你能量，属于你能量的地方。它是一个格局很大的地方，它是一个很自由的地方。这个翅膀会带领你飞向生活中的光明，生活中的光亮，生活中的美好。而且我觉得宇宙就是要让你们很轻盈、很自在的去飞翔。你们就是这个世界中最美丽、最轻盈、最漂亮的灵魂。好，那我们最后呢，再来帮大家看一下2张神谕卡，宇宙最后给我们的指示跟提点是什么呢？第2组的朋友，我们第1张牌啊，是一个神圣的合约，这是一个盟约哦。这张牌出现在这边代表什么呢？我觉得有些朋友可能未来的3到6个月内，你们会第一个讯息就是你们可能会真的去签订什么法律上的合约，比如说呢，这个有关于婚姻关系的一个进入或是离开的一个合约啊。有的人你们可能真的是很快的找到灵魂伴侣，很快的闪婚。有的人我觉得你们很开心的终于可以脱离一段你不想要的关系。有的人这个合约可能是有关于买卖房子的合约，或者是说买车子之类的。有些朋友可能是工作上得到一个合约，或者是这个入学啊考试的这种你可以进入到学校，你跟这个学校的一个合约的一个签订等等的。好，那还有一个第2个意思，比较重要的意思就是我觉得宇宙啊跟你签订一个合约，一个盟约哦，它是一个很神圣的契约，就是你们要相信宇宙，你们要信任宇宙给你的安排都是最好的安排。宇宙会送对的人到你们的生命中，所以你们不要害怕，这个人是跟你有过灵魂约定的人，这个人会来到你生命中，好好的陪伴你，好好的珍惜你，好好的跟你一起成长。盟约在这边啊，这个怎么说呢？这个誓言啊，这个诺言，它并不是说断就断，它并不是像男女朋友，我们分手了就分手了。我看到的是跟你有过灵魂契约的这个人，他会找到你，他会跟你把你们当初定下的这个约定好好的完成哦。这个是一个很神圣的力量哦，你们是没有办法分开的，即使你们暂时分开，最后还是会合一，最后还是会结合。那有些朋友啊，你们要去辨认哦，因为你们可能过去在生命中遇到一些不好的人，你必须要去选择放下，选择原谅。这个放下，这个原谅是为了你将来的幸福，因为你接下来要遇到跟你有过灵魂约定的人。如果你的心一直被一个过去的不好的人、不好的能量占据的话，你可能就算那个跟你有过灵魂约定的人出现在你生命中，你可能都没有办法去辨认出来，或是没有办法去选择他。如果你生命中一直被一个不好的人、不好的能量所影响，他是一个不懂感恩、不懂珍惜，然后常常就是让你反复受伤。
常常出尔反尔，这样子的能量哦，请你放手，因为他不是跟你有灵魂约定的人，你们没有必要为了一个不对的人去浪费自己的时间、青春跟精力。所以第二组的牌哦，你们要好好的迎接你们的未来，迎接你们的盟约，你们有翅膀，你们有这个神圣的契约，所以大家不要担心，对的人一定会来到，请大家放心的等待宇宙的消息，宇宙的通知。好，我们最后一张牌是26号牌。这张牌呢是这种很开心的聚集在一起哦，这个团聚，这个社群的力量哦。这张牌有非常多的小天使，还有这个会发光的蘑菇哦。蘑菇有这种有毒的蘑菇，也有营养的蘑菇。我们今天这张牌出现的蘑菇，它是有营养的蘑菇，它可以去滋养你的身心灵哦。那今天呢，这张牌告诉你说，我觉得会有不止一个天使来帮助你实现你的奇迹哦，因为你们这边出现了幸运草、四叶草，还出现这么多的小天使，我觉得宇宙也许就是派了一群天使来保护你，然后有一只天使，它是特别的关照你的爱情的，有一只天使是特别关照你的事业的，有一只天使是特别关照你的生活、你的健康的。我觉得你们的未来不止一个幸运环绕，而且它是有一种隐形的保护的一个力量。这个奇迹有点像是一个屏障，它保护你不受外界的侵扰，它保护你，帮助你活出最高版本的自己。我觉得你们会感觉到在选择啊，在判断的时候，会有一个力量去指引你，帮助你做出最正确，或者说对自己最好的选择。因为我们每一天当下都面临很多选择，比如说我今天早上我要准时起床，还是我要赖床？我今天呢要搭什么样子的交通工具，或者说我今天中午要吃什么？这样子每一个微小的选择，其实都是在累积，都是在造就你这个人。光是吃饭这件事，就是你今天选择出健康的食物，你最后你的身体日积月累下来就会比较健康。今天小天使出现在这边，要帮助你，然后在感情上，然后在生活上，在感情上，它会帮助你。你好像就是更加知道要怎么跟你喜欢的人去应对。有的时候有一些酸言酸语，就是话到嘴边，要把它压下去，换出一个可能会让你们关系比较好、比较顺利的行为模式去跟对方沟通。我觉得你们真的在接下来的时光哦，不用担心，宇宙小天使会保护你们，引导你们朝对你们最有利的，然后最适合你的方向去开展、去前进。你们是被宇宙的光跟爱包围的，你们是被天使、守护天使、指导灵所祝福的、所赐福的，然后还提供你们这很多的营养的蘑菇可以去吸收。那第二组的牌哦，如果你们有机会的话，也可以多多的去亲近大自然哦，特别是那种比较原始、比较没有污染的这种大自然的环境，对于你们的身心灵也会有注意，或者是说呢，在你的办公室摆一些盆栽，如果可以的话，它是会对你的能量运势有帮助的。好，以上啊就是有关于第二组朋友你们今天的解牌啦。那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能量有对应到你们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领取好运，领取第二组的能量，好运能量。那我们下支影片见咯，拜拜。Hello，选到第三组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呢，要一起来帮大家看一下属于你们的奇迹好运。那今天这个占卜的期限是3到6个月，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未来的3到6个月内会有什么样子的好消息、好事情发生在你们的生命中呢？好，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三组的一个验证牌哦。第一张牌是这个暴风，然后第二张牌是13号，这个一个鸟巢里面的蛋哦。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两张牌。
那我觉得第三组的朋友啊，第一个有关于你们验证的讯息是，我觉得你们可能目前有一些人，你们会觉得生活生存的压力很大，就是说呢，你可能觉得目前的工作环境、学业环境面临了很大的竞争，你必须使出浑身解数来应付。那有些朋友你会觉得你不只要应付生活，在感情上可能你也要去跟别人竞争其他人，就是你要找到一个对象，你可能必须要不断的去认识人，然后要去想办法脱颖而出等等的。我会觉得有些朋友你们会觉得，生命中有很多事情是需要你花精力去处理的，可是也许你们本身的个性不是这么的喜好去跟别人竞争，就是说一定要争个你死我活。也许你们本身的个性是比较佛系，比较爱好和平，可是今天呢，你在一个暴风圈的环境中，你可能就是不得不要想办法生存下来，不得不去竞争一些稀缺的一个资源哦。所以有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目前所处的位置让你觉得不舒服，或者是说压力很大，可能到达你的一个极限了。然后有些朋友你们也许晚上常常会睡不好，或者是说就是睡了很久也都觉得身体是没有饱的。过去有一段时间可能比较容易感冒，或者是说脑袋有一些昏昏沉沉的，这可能是因为压力比较大的一个反应。那有些朋友我会觉得你们一直都就是很努力的，就是试图想要生存下来。你们想，我觉得你们很努力的想要在这一片混乱中保持自我，保持真心，就像在暴风圈中，如果我们要去守护着一颗蛋，它其实会需要很小心翼翼的去保护，需要建造一个鸟巢哦。其实我觉得你们有心中所想要去守护的那个东西，也许那个东西是你们的时间，或是说你们的自尊、你们的自由等等的。有些朋友会觉得，你们可能现在身处的这个环境中，也许外人看起来还不错，就是有一份不错的工作，有些朋友也成家立业了，或者说目前看起来都还蛮稳定的，或者说如果你们还在念书的话，就是好好念下去，外人眼光看起来你们是还蛮顺利的。但是其实你们心中自己知道有一些东西，其实你们内心是在起狂风暴雨的。你有的时候会想说，是不是自己对现在的生活有一点倦怠，对职业倦怠，对生活倦怠，或者是说呢，你们心中有很多想做的事情哦，你会觉得是不是自己的时间掌握的不够好，然后没有办法好好的去完成心中所想做的那些事情。有些朋友你们可能在这样子一日复一日的过程中，觉得自己的生活生命被压缩了，或者过得比较麻痹，你们就会去想说，我是不是往后10几20年的人生都要这样过下去呢？是不是我的人生有其他的可能，或者是其他的希望呢？有些朋友看到的是你们会有一些新的想法、新的念头在脑海中浮现，就像这个新孵化出来的这个小鸟的宝宝一样，就是你们会有一些点子还在脑海中酝酿，还在脑海中慢慢的想。也许有些朋友你们是想要去尝试一段新的感情，也许你们现在跟某一个人的关系到达了一个终点，或者是说你在感情中已经感受不到那个热情，可是你又被束缚在某一种好像契约的关系中，你很想要去突破，很想要去看看，很想要去找一个可以令你真正感到有热情、有希望的人。有些朋友则是在职业上可能有想要做一个转换。好，那我们最后一个讯息是这个云透过水晶球来看世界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你们可能常常都觉得你生活在这个世界很孤单，或者是说你可能从小就有这样子的感觉，你觉得不被理解，你觉得好像隔着一层雾，或者说隔着一个玻璃来看世界，你们有点像这个世界的旁观者，看着大家都在
演戏，你们没有办法完完全全的投入在那个情境，有点像是大家过大家的，然后你们就是很像是导演嘛，远远的去看，所以这些人为什么要这么生气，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喜怒哀乐等等的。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是属于那种人间清醒哦，就是用一双特别清醒的眼睛来看世界。那我觉得你们在人际关系上，在感情关系上，有的时候把人看得太清醒，看得太透，反而不容易跟别人有一种很深入的交融跟交心吧。那有一些朋友，我看到你们之所以会想要隔着一层玻璃来看世界，或者说把自己保护的比较好，是因为我觉得过去啊，你们一直都被人际关系或者说感情关系感到困扰，让你们感到困扰，可能长久以来你都会觉得，你在跟人与人的互动中，你觉得，你是不被珍惜的，或者是说呢，你在跟别人互动的过程中，你是被贬低的，你是被蚕食鲸吞的，你会觉得你可能在一段感情中。跟这个人相处之后，不是越来越有活力，而是越来越没有自信，或者是说，在一个工作环境中，其实你的才华没有办法被完完全全的看见。这个并不是你本身客观的不能，而是可能你的上司、你的主管，他们没有办法去把你放到对的位置上，或者是说他们就是看不懂，他们就是他们的能力不够，他们没有办法发现你身上的才华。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是因为价值被低估了，以至于有时候你们会想要去保护自己，因为如果你在一个环境中，你比其他人更加聪明，看得更加清醒的时候，你的光芒会很耀眼。这样子太过耀眼的时候，如果你身边的人他们是比较低频的，你反而会被打压。所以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就是有的时候眼睛躲到这个水晶球背后，是为了保护自己，因为你没有办法把你这种很厉害、很闪耀的光芒去展现，因为当时的环境不允许，你身边也许太多低频的人了。那另外有很大一部分的朋友，我真的觉得你们从小就有一种，你觉得自己是很孤单的，你觉得好像这个世界很难有人懂你，也许你就是很喜欢自己跟自己对话，然后自己这样默默的观察、观看这个世界。好，这个是第三组朋友你们的一个讯息哦。那如果今天的讯息有符合到你们的话呢，我们就接下来看一下属于你们的奇迹好运咯。好，首先呢，我们第一个好运，第一个奇迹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抽到的这两张牌，第一张牌是这个，我们用铅笔好像在素描本上画了一朵玫瑰花，就是创造美丽，创造奇迹。然后第二张牌是一双靴子它好像可以带着我们走得很远，去看到美丽的风景，看到鸟语花香。这两张牌在说什么呢？我觉得第三组的朋友，第一个属于你们的奇迹好运，就是我觉得你们的这个外观、外貌打扮，或者说气质啊，会变得更加的精致，更加的高级，更加的升级。我看到的是你们会创造很多美的东西，就像在这个素描本上画出一朵漂亮的玫瑰一样，你们本身就是自己最好的一个创造。我看到很多朋友你们在外观、在容貌、在气质上更加的精致了，也许是你的妆容、你的穿着打扮，或者说你的身形更加的 fit， 更加的这种匀称啊，我觉得你们会变得非常的吸引人，就像漂亮的玫瑰一样。哇，也许都是同样的人，可是你们出现在同学会的时候，就是为之惊艳，让大家眼前一亮。这个人是我以前认识的那个人吗？怎么就是忍不住想要多看几眼？有一种蜕变的感觉。你们的外观、你们的外形绝对是会让人眼睛一亮的。好，第二个讯息是，我觉得你们
很多朋友在你们的学习的领域，或是说在你们的工作领域上，你们会往前走，然后会走得很稳，走得很好。你们可能会从那种学弟学妹变成学长学姐，可以去教导人，去领导人。那或者是如果你们现在已经是一个初阶主管了，有可能你们会再往上一升，变成中阶，或者是说更高阶的领导人。我看到的是你们可以穿上你们的靴子，走得很远，走得很好。有些朋友你们则是在某一个知识领域去探寻，而且是探寻的很深入，你会得到一个心得。可能你们在写什么样子的文章，或者是说在研究什么样子的议题你真的会成为那个领域中的佼佼者。你会发表出一些不一样的东西，你会发表出一些很精致、令人眼睛一亮的观点，而且你会非常沉浸、非常融入在你的研究的领域中，你投入的那个领域中，我觉得有点你就会和它合而为一的感觉，你会全心全意的投入，而且会得到很好的一个回馈好，我们的第一个奇迹有关于外貌跟你们的知识学习上的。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还有什么样子的讯息呢？好，我们这张牌是16号牌，它是那个女巫的一个火，点燃了这个火光这张牌呢，告诉大家是，我觉得如果你们过去一直好像被包裹在某一个壳中，我觉得你们有一个要破茧而出的感觉，就是也许是你们脑海中原本在孵化，在这个蛋里面还在孵化的这个小鸡，这些想法终于要成型了，毛毛虫要蜕变成蝴蝶了。我觉得你们会开始去为自己说话，开始会为自己去表达，去争取一些事情。可能过去你们是属于那种比较默默的感觉，或者是说你们不相信自己有能力去做得到。其实你们是怎么说呢？其实你们的内在是有很多的才华，你们就像是钻石一样，你会发光的。可是过去你对你的认知，对自己的认知，也许你认为自己只是一个石头，很普通，你也不好意思，或者说不敢去跟人家竞争，在感情上，或者说在工作上，你都是选择一个次要的选择一个你没有那么喜欢，但是你觉得也许自己就是只能做这样子的选择。可是我看到女巫的这个火苗好，点燃之后，它其实照亮的是你的内在。我觉得你们会有一个破茧而出的时刻，你会开始相信自己是有一个力量的，你身体内会有一个好像重新长出来的火苗跟希望。我觉得你们的思维上会有一个很巨大的转变，你会变成是一个成长型的思维，可能从一个比较封闭性的思考变成成长型的思维，你可能会从一个受害者模式转变成一个赢家的模式，你愿意去找到解决的方法，你愿意去负责，你愿意去为自己勇往直前，你会说好，我要试试看，我要去相信我自己，我要去成就更好更大的一个格局好，很厉害的这个女巫的火苗。然后我们接下来看到的是金币一这两张牌配在一起非常的厉害。金币一这个土象星座的牌金牛、处女、摩羯那这一张牌配上这个女巫的这个火苗，这个火柴点燃这个火柴，代表什么呢？我觉得你们会非常的在财运方面会很带财。第一个就是有贵人相助，贵人会帮助你得到这个很大的一枚金币。那还有一个情形就是说，你们本身你们的才华，你身上的能力，你的才干是可以拿来赚钱的。也许之前这个金币都是埋藏在土里，现在被它挖掘出来了，就是被你们自己挖掘出来了，也被贵人看见了。我觉得这个贵人是帮助你打开你的思想，转换你的信念，然后终于从土里把这枚大大的金币挖出来了。那之所以会有这个金币，它并不是凭空而来的，而是你们本身身上就有这样子的能力，有这样子的才干，它是可以拿来赚钱的，因为你身上有别人需要的能力那因为你们有这样子的
的这个才干才华，所以这个火苗被点燃之后，才真正可以从土里挖出东西。如果你们的那个土壤下面是空的，就算有这个女巫的火苗，它去点燃了，你去挖掘了，里面还是空的，所以代表说，其实你们本身就是有才华的，有力量的。这个财啊，就像这个金币啊。就像是一个火种一样，今天这个女巫只是去触发它，只是去点燃它一样，但是你们本身的这个能力是有的，所以大家一定要相信自己。好，我们接下来看到的下一张牌呢，我们抽到的是1号的魔术师。这张牌呢，代表的行星是水星，它代表的是沟通，然后从0到1无中生有，它是一个很厉害的一个能量哦，它可以运用宇宙大地最重要的4大元素地水风火结合出来，幻化出无限的可能。那这一张牌啊，大家看一下，结合了这个女巫的火苗，再结合魔术师，所以它真的是代表一个繁荣希望的展开。我觉得第3组的朋友，你们身上其实很厉害，你们身上其实有很棒的一个能量哦，再加上女巫的火苗跟魔术师，其实呢魔术师可以帮你们催财，你们催的这个财是正财，不是偏财，就是呢它可以替你们本身的那个资质潜能更加的发挥出来，或者说如果你们已经有创立事业的话，它可以替你们更加的开拓你们的事业，去提升你们的格局哦。那魔术师这个能量很厉害，它可以帮助你们去运用自己的天赋才能，而且它这个天赋才能可以实质上赚到金钱的，它这个金钱是可以源源不绝的，就像你种下种子之后，它不会只能收成一次，它可以去收成好多次，所以说你们这个是正财，你们是本身有能力的，然后一定可以透过你们的能力取得很丰厚的一个报酬的。那今天呢，这个女巫啊，去帮你们点燃财富的火种，火苗窜出之后啊，魔术师在这种运势上帮你们推一把，所以这个成效是非常非常的厉害的。你看魔术师在这边就是真的是帮你们很努力的在看，很努力的在翻钻研这个书哦。那另外啊，这个金币1在这边哦，有些朋友在感情上我觉得你们可能会收到一个钻戒，或者是说感情上的一个礼物，一个定情物等等的。有些朋友代表的说，我觉得在感情上你们会有一个这种很稳定，而且是充满感官体验、精致事物的感情在这里哦，也有这样子的一个讯息哦。那主要就是你们的财运会非常的好，而且这个财啊是从你本身的才华才干去发挥去延伸所带来的源源不绝的一个金币。好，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其他的牌。好，我们接下来看到地球元素神谕卡，我们抽到的这一张牌是魔法魔术的能量哦，所以呢，魔术师他本身的法力啊，已经从他的身上转移到你们的手上咯，所以你们的手上是有神力的，只要将你们的手一打开，这其中就会产生光芒，就会产生光亮，你们的指尖正在发光，代表说其实你们已经不需要借由魔术师的外力，他去推你一把，他去帮助你一下之后，你们就可以去自己实现，自己显化自己的梦想。你们手上已经拥有神奇的魔力，你自己可以去显化，这个是宇宙给你们的奇迹，宇宙给你们的礼物，你们要去相信，你们就能够看到。好，接下来再看一下塔罗牌的部分，我们抽到的是这个金币5，所以今天呢，你们要显化的是什么？我们要有一个翻转哦，就是金币5的一个翻转。金币5是水星在金牛，我觉得过去啊，第3组的朋友，你们可能觉得自己是被拒于财富的大门之外的，就像这个女生一样，她在很寒冷的冬天，她坐在外面的石阶上，裹着一个破的这个毯子，觉得很冷，他觉得他自己好像
朱门酒肉臭，路有冻死骨。这个是朱门，这个是皇宫贵族的家门，镶满了金币，可是它好像被隔绝在外。所以过去有一段时间，你可能觉得，你不是跟幸运站在同一边的，或者是说你不是被某一个你想要去的那个群体接纳，可能你一直想要进入到某一个社群社团中，或者是某一个阶层中，可是你一直觉得你是被排除在外的。那金币五也代表着有一些朋友，你们心中有一个匮乏感，可能是金钱上的匮乏，或者说投资上的一些损失，或者是说过去在这个职场上的一个不好的一个经验你可能面临了失业，或者是说一直在转职，不停的找工作。有些朋友则是有重考，或者是说金钱上有这种贷款的状态。那有些朋友是在感情上经历了一个这种和伴侣的分离的一个过程，或者是说内心觉得很不安全感，很缺乏爱，内心觉得很封闭，遭受了一些羞辱。有一些朋友真的是有那种很不好的被对待的经验因为金币五呈现出来被隔离被遗弃的感觉。但是今天魔法是要来翻转金币五的能量，就是我刚刚说过的那些精神上的一个缺乏精神支持，或者是说缺乏财务资源，或者是因为某一项知识资源的不足而导致你不得其门而入，这个状况将要被翻转，代表说你以前匮乏的东西都会变得很充实。魔术师就是从无到有，从零到一，所以大家去相信，你以前觉得你缺少了某一个关键的知识技能，以至于不能成功，现在你就会被得到那个技能，得到那个窍门，金币之门为你打开，会流向你源源不绝的财富。你们不会再觉得寒冷、饥饿、受怕，你们不会再觉得不被爱了。所以金币五的这个状况全然的被翻转，会有一个全新的面貌，你的新篇章会被打开，你的故事会被改写。所以过去你对于自己可能不好的那些信念，或者是说受害者的那个信念，那个模式会完全的被翻转。我觉得你们思维上会有一个跳跃，而且实质上在生活上也会有一个很大程度的一个改善，是跟之前完全不一样的。之前可能是求之不得，现在是机会源源不绝的涌向你，而且你自己手中就可以创造机会，有点像是你们就是聚宝盆，别人反而会想要向你靠近，因为你们这边有很多对方想要的东西。好，接下来我们再看到的是金币三好，金币三出现的是两双手，代表说有人跟你一起创造财富。金币三在铺着很漂亮的瓷砖，这个瓷砖是镶着金币的，这个是有钱人家的瓷砖，这个是豪门贵族的瓷砖有人跟你一起在建造你们的通往财富的康庄大道之路。这个人很可能是你们事业上的一个贵人，他引领你入门，他把一个独门绝技告诉你，或者是说他帮你引荐重要的客户，他也有可能是在团队在组织中的这个帮助你提升拉拔你的一个人。我觉得他是一个重要的关键的人物。那也有一些朋友，你们的这个财富跟你们的爱情是合为一的，是结合的，有可能这个人是你的贵人，也是你人生上的一个队友，他有很重要的专业知识可以帮助你，协助你去让你的事业更加的稳定或更加的开展。那有一些朋友则是我觉得你遇到的这个人生队友，这个伴侣，他本身就是非常有钱，你遇到他的时候，他可能就是很有专业知识跟技能那今天呢，你进入到他的生命中，你可以跟他一起协同合作，他其实也需要你，他也看重你的能力，你们两个在一起的时候，你们两个可以合作的很好，把你们的这个组织，把你们的这个家庭的财富更加的放大。所以这张牌有可能就是你们会遇到贵人，这个贵人他需要借重你的才华来壮大财富的
版图，他很看重你们，他也很需要你们，他会重金的礼聘你们，他真的是很欣赏你身上某一些特殊的技能，而且你在他的这个团队中啊，他是很依赖你的，就是不可怎么说呢？他有点像是挖角你过来，你是他不可或缺的一部分。那你们也真的可以成功的开创出一番事业。金币三有协同合作的感觉。那另一个讯息更好的就是，这个贵人就是你的人生伴侣啦。可能他协助你建立事业，或者说他本身就是这种富家子弟，他们家族本身就有这个企业了，他要接他们家族的企业，然后你进来帮助他，或者是说他本身是有很多的专业知识技能，你进来辅佐他，然后一起去赚取属于你们的人生财富、金钱的财宝哦。好，那我们接下来啊，再看到这张牌哦。这张牌是圣杯七，金星在天蝎。那天蝎是一个充满神秘感的星座。那金星啊是占卜上的第二大吉星，仅次于木星哦。它代表的是爱啊、婚姻啊，还有这种艺术上的一个和谐跟美感。然后也大家想到金星就想到爱的女神维纳斯，掌管爱跟美。所以我觉得这边出现了圣杯七哦，代表说我觉得你们在感情上会有一个很和谐、很浪漫的感情，而且这张牌还有代表的是一个多重选择哦，有一点像是我选择太多不知道怎么选择。有一种情况就是刚刚说过啊，你们的外表上更加的精致，更加的美丽，然后知识上、内在上更加的成熟，散发出来的力量非常的吸引人，那个气质哦很吸引人呢。所以身边好多人想要来靠近你，想要来追求你，好想要来获得你的青睐，会主动的跟你示好。那你们就是觉得很困扰，到底应该要怎么选择呢？因为来对你示好是想要靠近你的人，条件都很好啊，颜值不错，然后也很有钱，然后各方面条件都很好，就像是桌子上有七杯的这种不同颜色的宝石，我到底应该要选哪一个呢？选择太多，不知道怎么选择，也是一个令人很困扰的事情哦。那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刚刚说过，好，在财富的道路上有人与你同行哦，有可能这个是你们的这个伴侣哦，或者是说你们接下来要遇到的伴侣哦，他实在是对你们很好，或者说这个人真的蛮有财力的，他提供了好多的选择给你哦。你会说其实我也不能佩戴这么多宝石啊，我就只有一个脖子，我就只有一双手，我不能佩戴这么多，然后你给我真的是太多了，你给我的物质，你给我的财富，你给我的珠宝超出我的需要，所以反而有点苦恼有的时候金币五匮乏是一种苦恼，可是太多也是一个苦恼这个魔术师的力量不鸣则已，一鸣惊人，这个魔法的力量给你们召唤出这么多的金银财宝，这么多的宝石哦，你可能都会觉得很困扰，到底应该怎么选择呢？而且今天呢，它不单单只有给你这个财宝金钱，我觉得这个代表背后其实这个人给你很多很多的爱，因为他爱你，所以他愿意提供你这么多的选择，把最好的东西都呈现在你面前，让你尽情的去挑选，他希望你开心。可是你们好像觉得怎么我到底应该要选哪一个好呢？那这有可能是宇宙给你们好多的礼物一起涌上来，7种不同颜色的礼物，或者说7个不同的候选人等着你去选择，或者是说很多份不同的 offer 你可以去选，然后你反而陷入了沉思，陷入了苦恼。不过这个应该是一个会让人家去羡慕的烦恼，这个烦恼说出来别人都会羡慕的，别人都会嫉妒的。好，我们上一张牌是这个 Beloved， 你们会陷入一种好像这个是一个
火光，然后它呈现出是一颗爱心的形状，你们会被深深的爱着，你们会被全然的接纳着。接纳的第一个是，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你们会感受到宇宙其实是很爱你们的。从前面那些经历，你会发现其实宇宙是很爱你们，他也想要在你背后去支持你，去守护你。有些朋友，你们可能过去有一段时间呢，你会觉得自己好像漂浮在，或者说飘，就是你好像是飘在这个世界上，你一直没有办法好好的落地，或者是说你们从小到大，因为那个环境，因为那个规则，因为爸爸妈妈，因为长辈，你们听了很多的话，然后你们被很多的信念限制住，被很多的言语形塑成一个跟你原本灵魂不一样的人。我看到的是，今天宇宙给你们的爱是要你真实的去做自己，真实的去燃烧自己。他会用这个爱的火光火苗去烧掉一切虚伪的虚假的东西，让你灵魂真实所想要的那个样子可以呈现出来，那些虚伪的外壳外衣都会被燃烧殆尽。我觉得你们会在这个全然的接纳跟全然的爱中去寻找你们最真实的信念跟渴望，与你的灵魂的渴望对齐。有些朋友，你们会经历过一次心灵上的转型，在这样子的转型，这样子的蜕变中，你的人生新的章节即将到来。过去有一段时间，你可能都是顺着这个世界的潮流，顺着这个家庭、这个学校、这个组织给你的规范去做。那我觉得今天你们接收到宇宙的全然的关怀跟爱之后呢，你勇敢的去成为你自己，你的生命中会有一个很大的转折。你不再迷失你自己，你拿回你自己的力量，你去勇敢的做你自己。那有些朋友我必须说，这张牌的另外一个意思，很大的一个能量，就是你们会找到你们的双生火焰在这里。双生火焰是在宇宙混沌之初跟我们有同一个本源的灵魂。当灵魂一分为二之后呢，你们就是变成了两个人，然后在宇宙，在这个地球上，好像要去寻找彼此，要跟彼此相遇。那这个相遇它并不是努力去追求而来的，有点像是你在结束了一段很痛苦的业力关系之后呢，它没有征兆的，你就和你的双生火焰遇上了，而且看起来你们的爱情会让你觉得非常的意乱情迷，你们会有非常多的浪漫，非常多的热情，很多的亢奋，很多的身体欲望，彼此很聊得来，很期待跟对方见面，无时无刻都想要和对方在一起。你们会遇上你们的双生火焰，而且你们会经历一个全然接纳的过程，你们相处起来会非常的融洽，时时刻刻都觉得很开心，好像旁若无人，眼里就只有彼此你们会很紧密的去关注对方，希望可以一直依偎，一直陪伴在对方身边就是我看到你们会有一个紧密的结合，然后呢，在对方全然的接纳、全然的爱里面我觉得你们对自己会更加的有自信，因为你会从对方的眼中看见自己身上的亮点，自己有多美好，有点像是你们原来破碎的心灵一片一片的被拼补起来，一片一片的被疗愈起来，它会抚平你心里的皱褶，它会让你对自己更加的有自信，而且你们在爱情中也会变得更加的美好，更加的容光焕发，因为这个人给你全然的接纳，全然的爱。我觉得你们会在爱情中重新建立一个自我价值。那这边要注意的是，有些人因为双生火焰，有一些人会经历追与逃以及分离的一个过程，所以有些朋友你们可能之前已经遇过这个双生火焰了，可能你们现在正在经历一个分离分离
就是有些朋友的双生，你们会必经一个分离的过程。那分离随之而来，就是会有一些难过，会有一些生气，会有一些不愉快的负面的情绪。但是没有关系哦，因为你们是双生火焰，所以往后走，你们会经历一些来回的碰撞，还有一些灵魂的疗愈的课题。可是最后，你们还是会达到一个合一，因为你们是双生的灵魂，所以这一段怎么说，追与逃的过程度过之后啊，你们还是可以完美的燃烧，完美的结合在一起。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从这个针头中看出去的这个眼睛，应该说眼睛看向这个针孔哦。好，它代表的是一个意向性哦。我觉得这一张牌啊，告诉我们说，其实你遇到你的双生火焰的时候，他其实非常非常的在意你，非常非常的关注你哦，就很像是我们在穿针引线的时候啊，我们必须很专注看那个针孔，才能把线穿过去。所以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哦，这个人他会给你满满的关爱，这个也是。他是一个跟你灵魂连接的非常紧密的人，所以我觉得他在跟你相遇的时候，他今生跟你相遇的时候，他不能再没有你，他不能再失去你了。他跟你重聚之后，他就觉得你就是他一直在寻找的那个人，你就是他丢失的另外一半，所以他就会很紧张的看着你。他不想要再跟你分离，他不想要再经历一次分开的一个过程了。我会觉得他会怎么说呢？他会想要就是把眼睛都就是他的话会给你很多热切的一个关注，一只一只的看着你，而且我会觉得他给你很大的一个支持跟理解哦。就是这一组的朋友，你们过去。有些朋友就是从小到大都觉得很孤独嘛，隔着一个透明玻璃在看世界。可是今天啊，你看到他这边两张都是火能量的牌，很光亮的牌哦，把你们前面有点那种冷冷的高冷的气质给融化了啊！你会觉得过去那种孤单的情绪烟消云散，然后心里那个激动是没有办法用言语笔墨难以去形容的。第一次体验到有人可以全然的爱你，有人可以全然的包容你，而且我觉得这个人很特别的是。也许对其他人来说，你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人，可是对他来说呢，你就是他的全世界，他也是你的全世界。因为你们有过这种相知相遇以及相处的那个经历，所以你对他来说就是这么的不同，就是这么的特别，因为他投入了很多的精神时间在你身上，所以你就是他的独一无二，就像小王子遇到他的那个玫瑰一样。我觉得他越花心思跟你相处，就是越累积一些东西，越投入一些东西之后啊，你们两个的爱情会越来越深，所以我觉得你们会有一段令人非常羡慕嫉妒的这个双生火焰。而且这一组的朋友双生火焰，有的双生火焰啊是没有很有钱的，可是你们这个双生火焰哦带财哦，要么就是他帮助你的事业，不然就是他本身很有能力哦，给你们很多这个财富上的自由跟选择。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这个门哦，这个过渡的门，穿越之门哦，它代表的是一个初始，代表的是一个起点哦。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啊，你们将会有一个新的一个跳跃，新的能量即将要来咯。那我觉得这个双生火焰啊，大部分的人遇到是一个全新的人，就是新的人进入到你们生命中，你之前没有跟他谈过恋爱。那少部分的朋友，你们遇到的人啊，可能是旧人，但是这个旧人啊，他并不是以前的那个面貌跟你们相遇，他是以一个新的姿态进入到你的生命中，而且你们生命中过去在关系中连接的那些不好的、不健康的东西都会离开，都会瓦解。那个不健康的能量它是会消散的。如果过去有一些朋友你在感情关系中哦有一些困扰，这个困扰是
你跟某一个人在联系，可是那个人好像被他的前任所吸引，或者说你们中间有其他人在干扰着你们，让你们没有办法顺利的谈恋爱在一起的话，今天这个阻碍会被移除，或者是说过去这个人在跟你连结的时候，他一直都犹豫不决，然后一直对你的感情这种反反复复、忽冷忽热，或是开高走低的话，那个就是阻碍他信念，阻碍他没有办法好好对待你，或者是让他没有办法全心投入在这段感情中的东西，那个也会瓦解因为这是一个新的一个开始，新的起点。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接下来将会进入到人生中全新的篇章，可能在感情上，你跟某一个人进入到一段稳定的关系中，或者是说你们要谈婚论嫁了，而且这段感情有非常多这种诚挚真诚这个洁白色的能量，我觉得你会在跟这个人的相处中，你们两个都会有灵性上的提升，而且你会成为一个更好的人，这个更好指的是你们会更爱自己，更相信自己。我觉得就是你今天遇到这个双生火焰，它带给你的能量绝对是正向大于负向的。你会在它爱情的滋养中，你会看见自己身上的美好跟美丽。你们的感情你们的人生都将进入到一个新的层次、新的阶层，就是不一样的一个世界，而且它是一个往上的，你们可以看得更高，看得更远。也许透过这一次的结合你们的那个生活圈有了一个全然的翻新，你进入到一个更高阶、更高级的一个地方，或者是说在能量上升级了，你身边都充满了爱你的人，然后那些不好的那种小人那些负能量都退散了。我会觉得在这样子的过程中，你们会很期待的，就是你们会光速的往前走，你们绝对不会恋战，你们头也不回的往前走，因为前方就真的是非常吸引你，非常的期待要展开这样子的新生活，和你的双生火焰在一起，是一个充满期待、充满升华跟疗愈的一个能量好，那我们最后再来看一下宇宙有什么样子的提点跟建议。我们来看一下最后的2张神谕卡。好，第一张牌是这种暴风可是这个暴风跟第一张暴风雨不一样的是，这一张牌的暴风雨已经停了。他说你生命中任何的每一个那个台风都会有结束的一天，就是任何的不好的事情它都会结束那一切都会雨过天晴，一切都会拨云见日。而且这张牌的这个女孩子，她戴着一个皇冠，你们是被加冕的，你们是被宇宙重视的。有的时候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所以有些朋友你可能会觉得，为什么我要经历这个暴风雨，好痛苦那是因为在风雨过后有彩虹，而且宇宙要给你们加冕，宇宙要给你皇冠，宇宙要给你这么大的金币。所以我觉得宇宙是认定你们的，宇宙是认可你们的，他觉得他可以把金币金钱放心再交给你们，就是交到你们手上，交给你们这个皇冠，因为你们不会滥用权力，你们不会为非作歹，所以宇宙很相信你们。在台风在暴风过去之后我觉得你们会有意想不到的奇迹会呈现。首先就是刚刚所说的金币这个你的才干会被发现，魔术师会帮你们催财带来财富，然后你的双生火焰会给你很大的安全感，很大的承诺。他是一个很负责的人，他会跟你好好的就是沟通他会给你全然的关注，全然的爱。而且我觉得这个人他并不是一个很吝啬的人，相反他很大方，他愿意在你身上花很多的钱，也不单单只有钱我觉得他很在意你，所以他会把很多的
好的东西给你，来表现出他多么的爱你，多么的重视你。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你们真的会看到雨过天晴，你们会看到这个彩虹，你们会看到星空，而且你们会看到，原来你自己身上是有皇冠的，你是值得被珍惜，你是很尊贵的。我觉得你们一定会重新看到自己的价值，以及你对自己会非常的有自信，然后你会跟你心爱的人、心爱的双生火焰牵着手一起度过这个门，进入到人生下一个能量升级、能量巅峰的一个阶段。好。我们的最后一张牌是这个每天早晨醒来啊，都充满活力的感觉，这个世界在等着你。而且这边有非常多这个鱼嘛，很多只鱼，它的窗外啊也有3条鱼，它窗外是一片海洋，这个是美人鱼，代表说其实你们的生命绝对未来是很充足、很富裕的，因为鱼代表多数，它代表这种生生不息，这种繁衍，所以我觉得你们生命中之后啊，奇迹发生，能量升级之后，接下来有一种就是你每一天醒来，就是可以很期待、很轻松的去度过你的每一天，你不用像前面一样很紧张、很竞争，去跟人家去竞争一些稀缺的资源。今天不用了，你的窗户打开就是一片海洋，有这么多的鱼游向你。我觉得你们整个人能量升级之后，你会有一个重获新生的感觉。之前都是每一天都睡不饱，现在就是每一天起来都很有活力，很期待，然后想要开始去做今天一整天的工作，一整天的生活，好好的去度过。你会觉得你每一天生活在这个世界上，身边有心爱的人相伴，你会觉得来到人生这一遭啊是值得的，你会觉得你是非常幸福的。你看你起来的时候，脸啊都是充满了微笑，充满了笑意，非常的有活力。我觉得你们有一种全然的踏实，全然的安心感，全然的安心感，因为你们相信宇宙是会在你们身边支持你们的，然后你们生命中也有双生火焰在陪伴你，在支持你，然后在引导你，跟你互相的扶持，尤其是在这个通往财富的康庄大道上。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宇宙给你们很棒的讯息，爱情跟财富丰收的一个讯息哦。好，以上啊就是有关于第3组朋友们你们今天的解牌啦。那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解牌有对应到你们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领取好运，领取第3组的好运能量。我们下次影片见咯，拜拜。